嗯，各位朋友们，大家好。好，但是还没有要开始的意思，因为我现在要吃饭，所以还没有要开始的意思。好，等一下7点半就要开始，这样子。8点半。好，这边是7点半。好，这是道什么酱？这是什么辣酱吗？还是什么东西？不知道怎么辣。好，刚刚在地铁站附近买了一个奇怪的东西，不知道什么东西。好，看一下。怎么那么难打开啊？天哪，这是个小小的塑胶袋而已。看一下，好，打开了，不知道是什么酱，然后吃个东西好了。然后吃过没有？吃过的话赶快去吃东西哦。我现在好饿，好像辣死了，干！不沾了，怎么那么辣？今天要讲的是包 face 哦。等一下会让大家做题，所以我好多时间可以吃东西。干酱看辣死了，现在还沾一下好了。他好送我一个东西，这三小啊，这个引人遐想的东西，不知道在干嘛。不行，这个频道等下动作太奇怪，就会被禁止了，就被封频道了，所以我还是低调一点。是健康的啊。好了，看一下，继续吃。希望大家都有赶上礼拜4的这个直播。OK， 好，今天要讲的是包 face 题，我们要怎么去解决？好，今天用的方法会跟你以前想的是不太一样的。OK， 好，所以就是大家一起来玩玩包 face 题。好，那我们还有1分钟，我们就开始直播咯。好，那现在我来吃个东西。看一下。好，各位，等我一下，我验一下这个菜，看到底是什么东西，太奇怪了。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 Dustin。好，那今天呢，我们要跟大家讨论的是这个，我们今天是这个 Thursday with Dustin 的第2课。OK， 好，我们今天要跟大家讨论这个包 face 题要如何去解题。OK， 好，那我知道很多同学他们都跟我讲说，这 Dustin 包 face 题好像很难，是不是？第一个他会跟我讲说，是不是考试的时候包 face 题遇到就觉得上高分区了，就觉得自己是高分了。好，但这个迷思呢，很快在10几分钟之后就被打破了，对不对？当他看到分数的时候就知道，其实他自己根本没有上高分区，对不对？好，然后也有很多人说高 face 这个题目是不是真的很难？是不是今天就是我们需要用到什么技巧或什么才能做？但事实上其实并没有。好，包 face 它其实只是一个题型之一而已。好，它的确是跟其他题型不一样，的确是你需要一些特殊的这个解题的步骤，但它绝对不至于是难题。好，所以我们今天我大概帮大家选了7道包 face 题。好，我还在琢磨说到底题目要几道好才能让大家就是觉得说好不会有厌倦感，或者是不会有这个就是太过负担的感觉。好，但我最后就选了7道，希望我们今天能讲得完这样子。OK， 好，Anyway，我先把这个放下来好了，这超奇怪了。OK， 好，来，好，我现在就直接打开我们的讲义这样子。OK， 好，那我想先在打开讲义先确认一下，大家有看到有听到我的声音吗？
直播有正常的播送吗？有的话可以在聊天室里面帮我打个1吗？好，因为现在人比较少，所以我不确定有没有办法正常播送这样子。OK， 好。我这边有另外一个荧幕在看，就是聊天室的状况。好，所以各位如果看到的话，请帮我打个1这样子。好，谢谢。好，好，希望你们看到了，希望你们那边的这个稍等我一下。好 ，OK， 好，谢谢。等一下哦，稍等我一下，我这边把这个聊天室的这个，我把聊天室的这个设定改一下。好，因为这边的设定好像变成说是大家在发言的时候，对不对？好，就是好像到 review 才能够通过，因为我这边并没有小帮手这样子，所以我这边要把这个设定稍微改一下这样子。好，来，好，希望大家那边没有 lag。如果那边 lag 的话，你现在应该看到还是喂食秀，对不对？就是 Dustin 自己喂自己这样子。OK， 好，Anyway， 我现在要把画面转到这个就是今天的投影片的视窗哦。好，来，稍等我一下。OK。好，找到了。OK， 好，这是我们今天要看这个，这是我们今天要讲的东西。好，我这边来看一下。OK， 好，来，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看到？好，今天我们要讲的东西是这个东西，好，就是 Ballistic 的这个实战策略这样子。OK， 好，我先检查一下这个投影片它有没有就是框架是正确的。好，没有正确的话，我把它再把它往上拉一点点这样子。OK， 好，Anyway， 我们今天要讲的是这个关于 Ballistic 的实战策略。OK， 好，那首先第一个呢。好，我们就是刚刚开场的时候，是不是跟大家讲了很多，说什么啊？大家对 Ballistic 有一些不切实际的幻想，对不对？说是不是我今天看到 Ballistic 我就上高分区？是不是我今天看到 Ballistic 就代表说我可能要挂了，或者是 Ballistic 需不需要很多很奇怪的技巧或什么之类的？哈，但事实上呢，好，我们今天一个一个来讲。OK， 好，我们今天要传授的是 Dustin 自己在做 Ballistic 的时候是怎么做的。OK， 好，我传授的策略跟你以前想的可能会不太一样，但如果你练手的话，它其实也是一个你在考场上能够就是顺利突破的方式，这样子。OK， 好，来，那我们先看第一个。好，来，各位，请你告诉我，你觉得 Ballistic 在考场上你觉得是难吗？你觉得这个题型是难的题型吗？过去你的认为，好，当然，你刚刚听过我讲的之后，你应该知道我最后答案是并不难。可是我想问你也是，你过去觉得 Ballistic 是难题吗？你很怕 Ballistic 吗？其实我就直接问你一句话就好，你怕吗？对不对？怕不怕 ？OK， 好，考试的时候害不害怕遇到 Ballistic？OK， 好，这是我要问你的唯一一个问题。好，害不害怕？来，我在聊天室是怎样？是被禁言了吗？还是因为我刚做了猥亵动作，所以呢，这个聊天室突然没有办法发言，是吧 ？OK， 我现在这个频道被归类成这个成人频道，是吗？OK， 好啦，大家还好吗？你觉得你怕不怕？在吗？在吗？还是我这边断掉了？嗯 ，OK， 好。意思就是看到报废时间的时候就傻了，也讲不出话来，是吗 ？OK，OK， 我想说，怎么聊天是没有人这样子？好，就是难道是考场上的看到报废时的时候一片空白，就是完全讲不出话来，所以就很像是怎么被抽取记忆10亿，所以最后没有感觉一样吗 ？OK， 好，来，我这边听到，其实大部分人他们对 Ballistic 其实是有点恐慌的。OK 哦，好，就是说他们会觉得说，就是 Ballistic 到底是什么题型？好，虽然知道他在考什么，可是考场上看到的时候就会有一些感觉。什么样的感觉呢？我举个例子，比如说今天可能第一个 Ballistic 的题型，它往往会比其他题目还长嘛，对不对？好，你们看我今天就选的题目，好，大概有7题左右。好，我选的今天呢，大概只有两个是中难度的题目，好，只有2个是中难度的题目，剩下5个都是在 GMAT Club 上面。经由全世界的考生做过之后，难度是最高难度的题目，95%的题目。OK， 好，我今天选的几乎都是难题哦。OK， 好，那我们可以看到 Ballistic 的特色就是什么？第一个，它的题干大部分都是比一般的 CR 题还长，对不对？好，Ballistic 的题干通常都会有2到3个以上的态度。好，题干比一般的 CR 题还长。然后再来就是它的5个选项，对不对？它的5个选项绕来绕去，对吧？好，虽然我们知道它5个选项的结构就是 the first。The second， 好，就是第一个部分在干嘛，第二个部分在干嘛。但你自己知道，当你今天自己亲身下去读的时候，你就会发现，一下要跟你讲说，我反对你的知识的反对，对不对？好，或者说我支持你的反对的支持，对吧？好，他有的时候会绕来绕去，然后就是一下又支持，一下又反对，所以往往要看的时候去算 ，OK， 到底今天是
支持的支持是支持，支持的反对是是反对。好，你要去自己去想，然后绕来绕去自己就混掉，对不对 ？OK， 好。然后还有第三个特点就是什么？Buffett 常会出现一些你不知所以然的这些专用名词，比如说，好像是 implication 是什么东西，好，比如说像是这个 consideration 又是什么，对不对？有些时候又出现了很奇怪什么 endorse， 对吧？好，有些时候出现了什么，比如说像是什么 circumstance， 好，这就是三个我们会觉得 Buffett 挺难的地方。第一个，文章非常非常的长 ，OK， 好。第二个就是什么？第二个我们说选项它的表态非常的绕，会绕来绕去，尤其是修饰语选项里面修饰语的地方。第三个就是什么？第三个就是它的这个专有名词，它使用的这个逻辑专有名词是比较多的。OK， 好，所以大部分同学会认为 Buffett 题是难题，就算不是难题，他也会觉得蛮花时间的。OK， 好，但是我可以跟你讲。Dustin 在场上遇到 Buffett 题的时候，其实是非常非常开心的。OK， 为什么？因为对我来说 Buffett 题其实是可以省时间的。OK， 我做 CR 的时候，其实 Buffett 题是帮助我省时间的。OK， 好，那你会说 Dustin， 那你这样讲，那到底 Buffett 题要怎么帮你省时间呢 ？OK， 好，那我们就要现在对照一下我跟你做 Buffett 题不一样的地方。好，这边我需要大家每个人都在聊天室里面跟我讲你在做 Buffett 题的第一步是在干嘛。比如说，我举个例子，好，来。我们在实战上的时候，我们假设遇到这一题 Buffett 题，好，现在大家请给我看，请问各位你们的第一步是什么？来，我们现在看到这题 Buffett 题，来，各位，请问我先看一下这个荧幕有没有？哦，有，刚好，刚刚好，刚刚好，好。我现在请问各位，你看到这题 Buffett 题的时候，你解题的第一步是什么东西？你解题的第一步，来，你是看哪里？好，来，我给你选项好了。天哪，好，来，大家都傻了是不是？好，我给你选项没关系，没有关系，没有关系。好，给你，我看一下25，好，来，好，你今天是先看，好，一是什么？先看原文，好，二是先看转折，三是先看，还是依序看 A、B、C、D、E 选项，四是其他，就是你有别的方式。来，我现在访问一下大家。OK， 好，来，我帮大家已经整理好了。好，我看一下哈。有人说看选项，有人说看题目选项。废话，我也要看题目选项，不是吗？这一个题目不就是文章跟选项吗？对不对？好，来找立场，找出转折点，看选项的主客观。大部分都看转折嘛，对不对？OK，好，有没有人看原文的？好看原文的人可能就是外国人，对不对？好，就是说，就是他阅读力非常非常好，他可以硬靠。好，如果要我看完原文的话，我可能就要花1分钟左右的时间。那我现在选项不用选，对不对？好，3 A B C D E 轮着往下看，对不对？好，来，所以大家都就是要么就是看转折啊，要么就是什么 A B C D E 5个选项这样子轮流往下看，对吧 ？OK， 好。然后去看，我猜你们在看 A B C D E 的时候，应该是说A 选项看一看，觉得它是同向还是反向；B 选项看一下，觉得它是同向反向，对不对？好，然后去检查一下，再回去文章去看它是同向还是反向，对吧？好，来，我先卖个关子，我先让大家去解这一题，好不好？来，我们现在把这个荧幕拉到这个中间来了 ，OK？ 好，所以现在请帮我做一件事情，请各位来帮我解这一题，好不好？来，我们现在给大家几分钟的时间，我们给大家2分钟的时间 ，OK？ 好，我们给他2分钟的时间来解这一题。好，来，我们计时开始。好，解完之后，记得把你的答案告诉我。好，记得把你的答案放在这个就是聊天室里面，这样子。好，1分钟。
试着把你的答案打在聊天室里面哦。来，还有20秒，还有20秒，快快快，要开了，要开了，记得哦。来，时间到，好，现在全部的人把答案打在聊天框里面，快快，来，现场有25个人，我要看到10个人，好，我很傲娇，不好意思，我要看到10个人打出来，我才愿意往下讲。好，来1个人了，好，太好了，离我们这个把我们这个公开课救活还剩9个人，拜托拜托，好，来，我要看到10个人打出你们有认为的答案，我才往下讲。好，不然的话，我可以把这锅全部吃完。6个，好，7个，不用担心写错，没有关系。我知道有很多人在哎，我赶快去查一下答案，很丢脸这样子，但不用担心写错。好，非常好 ，OK， 好，谢谢各位，谢谢各位。好，我先不公布这一题的答案，大家把答案记在心里面。OK， 好，来，我现在要讲的是我的做题流程跟你的做题流程哪里不一样。OK， 好，所以我先不公布答案，这样子。好，来，现在请你记得你刚刚自己的做题流程。好，你到底是先看转折，还是先看原文，还是先看5个选项各自 ？OK， 但我现在要跟你讲我的做题流程是什么。OK， 好，来，我的做题流程，各位可以看到这个原则。好，我有5个原则，但这5个原则其实你不用去背它。我们等一下会用7题来一个一个实践这5个原则。好，所以你不用去背。OK， 好，我们现在要讲道理给你听。OK， 这5个原则就是无先无后。OK， 好，其实你可以把它截图下来，但你也不用截图没有关系。为什么？因为这个影片等一下会留着，所以谁是想看的话来看我怎么示范就可以了。OK， 好，这5个原则不要去背它哦。好，等一下我们会示范给你看，我会跟你讲道理，为什么会这样做会最有效率。好，第一个原则来。这个是什么意思？这个叫做我永远不会先看文章。事实上，很多人会说：“哎 ，Dustin， 我一开始先去看转折，然后我一开始先去看原文。”但我可以跟你讲，我在做题的时候，我的原则是我一开始根本不会去看文章，我文章里面一个字都不会看，我直接下去看5个选项，我直接下去看5个选项。OK， 好，所以第一个原则叫做先看选项，再看文章。OK， 好，你看文章的时候，你根本不知道它要考什么东西。好，所以这没有任何的意义。好，所以这是第一个原则哦。遇到包费时题的时候，你要记住，你直接跳过整篇大文章，连转折都不要抓了，你就先去看选项对了。OK， 好，来，这个应该就跟刚刚很多人做的时候，第一步是违背嘛，对不对？很多人做的第一步是什么？先冲进去，赶快把那个好 ever 找出来，这样子，好，对不对？然后再来，第二个原则是什么 ？Difference first, rephrase next。什么是 difference？Difference 指的是选项之间的差别。什么是 rephrase？Rephrase 指的是回去文章去回文定位的那个回文，就是我们阅读里面讲那个回文定位就叫 rephrasing。OK， 好，我们先找到差别，先找到选项之间的差异，我们再从差异去回文定位。因为你今天你的注意哦，好，知道选项的差异，你才知道今天这个题目在考你的是什么。比如说选项的差异是在一个选项是支持，一个选项是反对，那我们才知道我们要回去文章看那个部分到底是谁的态度。好，那如果今天5个选项没有这样考的话，你一开始去找那个转折就没有任何意义了。OK， 好，你先看到选项的差异之后，你再回去什么？你再回去找文章里面的资讯。好 ，OK。所以刚刚我说什么？我刚刚说的是第一个，我不看文章，对不对？所以接下来我就直接去看选项，对吧？那我看选项的时候是什么？我不是会单看一个选项 ，OK？ 所以刚刚如果有人说哦，我今天是先看 A、B、C、D、E 是一个选项一个选项这样看的话，你又错了 ，OK？ 这样看的时候，你只会怎么样呢？你只会把自己沉浸在这一大串奇怪的资讯里面，好，然后把自己越搞越乱。但是事实上，我在做的时候是什么？先看选项的时候，我们绝对不会是单看一个选项，就跟 SC 一样。我们也会把重点放在 difference， 好，2个选项去比较差异，哦，抓到那个差异在考什么，我们再回去回文这样子 ，OK， 好，第3个是什么？第3个叫做好，
quarter first, modifier next， 什么意思？在比较差异的时候，你会发现所有的这个好的就是选项都是两个部分嘛，两个部分里面你可以看到它可以分成什么？它可以分成核心，这个叫核心。比如说第一部分本质上是一个发现 ，OK， 好，第二部分本质上是一个证据，这个叫核心。来，再来，这个叫什么？修饰语，就是它后面的细节。好，什么样的发现，或者是什么样的证据，对不对 ？OK， 好，来，我问各位一件事情，你觉得是核心比较好判断，还是修饰语比较好阅读？来，请告诉我，哪一个会让你在之前在读的时候读得头昏眼花的？是那个 finding 跟 evidence， 还是中间这一大串的东西？你觉得是哪一个？比如说，我们举个例子，像 A 选项这个，好 ，intermediate conclusion 这个比较难阅读，还是说是后面这个 drawn to support the judgment reached by the argument on the accuracy of that finding？ 来，请各位回答我，你觉得是哪一个比较难阅读？哪一个比较难阅读？告诉我。有听到吗？肯定是后面嘛，对不对？好，所以我们在比较差异的时候，我们一律先比较核心，先比较两个选项的核心，再去比较它的修饰语。OK， 好，来，那再来，对，没错，好，都是修饰语，这样看，这样很直白嘛，都是修饰语会把我们搞混嘛，对不对？好，在第四个原则，好，这四个原则我们等下会一一示范。OK， 好，就是我们比较核心的时候，我们先不要想它的态度，不要想它的态度，我们先想它的语气。什么叫语气？语气指的是什么？语气指的是主观还是客观 ？OK， 主观还是客观？好，主观跟客观这个东西是不是很好判断，对不对？对吧？好，因为你今天只要看一个句子，它的语气，比如说今天像这个 spurious reports of whiplash injuries cannot be readily identified， 就知道他说什么东西是不能够被我们现在认定的，它肯定是一个人的推测语气，对不对？好，比如说像你看这个地方的语气是什么 ？Reports of having suffered such injuries are twice as frequent as they are in countries where whiplash is not covered。你就算看不懂里面的字的意思，就算看不懂里面的什么 suffer 什么鬼的意思，但你也大概知道说，它表述的是一个数据是另外一个数据2倍，是一个事实，对不对？对吧？所以语气是相当好判断的。好，语气分成主观跟客观，你光看那一句话，看他使用的这个语气，你就大概知道他是主观还是客观。但态度好不好判断呢？其实态度是不好判断的。为什么？因为你看哦，我们光读完这句话，我们其实也不知道他是谁的态度，对不对？我们光读完这句话，其实我们也没办法去看谁的态度，我们还要去往前后文看，对不对？还要去往前后文看，才知道说 ，OK， 这个地方的态度是谁的。所以今天在我们比较差异的时候，我们首先去抓核心，并且我们去想核心分它的语气，就是分成主观还是分成客观 ？OK 哦，好，这是第四个原则。如果我们发现主客观分完了，我们再回来分什么态度 ？OK， 好。第5个原则是什么？第5个原则叫做 the clearest first, the blurred last。什么意思？意思就是比较明显的差别先去判断，比较模糊的差别去避开。什么叫明显跟模糊的差别？我举个例子，今天像 finding 跟 claim， 这是不是就很明显的是什么？很明显的是主观跟客观的差别，对不对？客观跟主观的差别，对不对 ？finding 发现一定是一个客观的事实，对吧 ？claim 什么想法一定是个主观的推论，对不对？这个就是明显的差异。但是有一些是比较不明显的差异。我举个例子，像比如说我们等一下看题目会看到什么 consideration 跟 assumption， 你会发现这个差异上，这2个都是人所想的事情，对不对？你很难去判断说到底什么是确定是 consideration， 什么叫考虑，那什么又算是 assumption， 这种就是属于比较模糊的差别，这种我们就会选择先避开。OK， 好，所以呢，最后一个原则是什么？我们今天趋吉避凶，看到明显的差异，我们去判断；看到模糊的差异，我们去避开。OK， 使用这5个原则，你就可以解掉绝大部分的这个好 bold-face 题。OK， 当然我们最后还是有但书啦，好，就是说你阅读能力必须要有。OK， 但我们要跟大家讲的是，你要用一个正确的流程。好，我们现在来一个一个看哦。来，各位，我们现在回来看这一题，我会怎么解？这一题我会怎么解 ？OK， 好，回想一下你刚刚做题流程。OK， 我们现在来看一下你的跟我的有什么差别。当这一题考场上遇到的时候，映入眼帘的时候，我们的第一步是什么？我们的第一步不是看文章 ，OK 哦，好，第一步叫做避开文章 ，OK 哦，好，我们第一步绝对不是看文章，因为你刚刚看文章后，第一个你要么就是把全文看完觉得很累，要么就是你今天抓到一个 however， 然后呢你也不知道要干嘛，
OK， 对不对？好，你就算是抓到一个好 level，然后去看5个选项的正向反向，你们发现也很浪费时间，对不对？我们今天第一步很简单，我们现在先去比较选项 ，OK？那我们比较选项的时候，我们的第一个重点是什么？还记得我们刚刚说什么吗？比较选项的时候，我们是核心先，修饰于后，所以我们去比较第一部分跟第二部分的核心。好，我们用纵向方式来比较。好，所以在第一步的时候，我的眼睛会放在这边，我的眼睛会放在这边。OK， 好，来，请问各位，这边是态度的差别，还是语气的差别？是正向反向的差别，还是主客观的差别？告诉我，是哪一个？你觉得是态度正向反向支持反对的差别？你只看红色的部分就好。你觉得 fighting 跟 clan 是态度上的正向反向的差别，还是主客观的差别？发现它是很明显是主客观嘛，对不对 ？fighting 是客观 ，clan 是主观，对不对 ？fighting 是指的是一些事实，而 clan 指的是人的想法，对不对？好，来，那这个差别明不明显？是不是非常非常明显，对不对？好，所以我们根本不需要去看后面写的什么东西，我们一次判断一个差别就好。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知道，我们才知道说，好，你现在有了这个差别，你才知道你回去要检查什么东西，但懂吼？好，你一定要先确定你看到了差别是什么，你才知道我回去要怎么去读那个句子。所以现在我们回去读这个句子的时候，请注意，这个句子我们不需要把它的资讯记下来，我们不需要把它的资讯记下来 ，OK？ 我们这个句子里面有很多字看不懂都没有关系，我的 Office 写的很少是把整个文章看懂的，好，甚至很多时候我都不看完了，我也不知道论你来干嘛这样子。好，但是我们看的时候，对不对？好，只要记得一件事，我们读这句话的时候去想，这句话它的语气到底是主观还是客观？来，我现在问各位一件事，这句话你就好，我现在教他，现在你从头到尾不要回头去读，然后你问你自己一件事情，你能不能在不是很了解意思的情况下，知道它是主观还是客观？来，现在告诉我，你觉得它是主观还是客观？来。注意哦，我没有要你去了解里面的意思哦。好，你可以当然看懂最好，但是如果你今天看不懂，你也要去想。我刚读完之后，就像我今天没办法用中文讲出来好了，但这句话给我的感觉，它是在描述一个事实，还是在描述一个自己的想法？来想一下，你觉得是哪一种？好，这边很明显，虽然看不懂他在讲什么东西，对不对？但是呢，他大概在讲的是一个数据比起另外一个数据，还就是这频率是2倍，对吧？好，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毫不迟疑的，我们可以知道它可。那我问各位一件事，那你觉得这个句子的这个地方的态度是支持还是反对？它是用作支持还是用作反对？你有没有发现，你要回答我这个问题，是不是就比刚刚回答主客观更难了，对不对？这就是我刚刚讲的，其实主客观会比态度正反还容易得多。你可以光看一句话就可以理解它的语气，但是呢，你没有看前后文，你不知道它的态度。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其实就是先抓核心的这个语气 ，OK？ 好，来，所以我们现在就可以把谁删掉了。既然我们确定它是客观事实之后，我们就可以很明显的会把都跟一删掉了。好，来，所以刚刚如果有选到都或选到一的，我刚刚大概看了一下，其实好5个都有人选，对不对？好，有人选到一选项这样子。好，那这个时候叫小心哦。好，来再来下一步呢？下一步是什么 ？A、B、C。好，各位注意哦，下一步是什么呢？请你不要直接去看后面 ，OK？ 请你不要，你看这样，好，我用粗笔好了。如果你刚刚做的是下一步是直接去看后面的话，那就庸人自扰了。为什么？因为后面这一段它就是所谓的修饰语。你去碰这一块的时候，不是说你完全不要碰，不是用永远不要碰，只是如果我们今天有软柿子吃，当然是吃软柿子。修饰语本身那里面可能会绕来绕去，然后呢可能会有逻辑上的细微差别。好，如果我们还有核心没有检查的话，先不要碰修饰语。所以现在我们要做的事情是什么？我们还不要去看后面的修饰语，我们继续去看第二个地方的核心，它有什么样的差别。好，来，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在第二个地方的核心是什么 ？A、B、C 里面，一个是 intermediate conclusion，OK，然后呢 ，B 选项的核心是什么？是 evidence。然后呢 ，C 选项的核心是什么 ？intermediate conclusion。好，现在我们只要知道它的差别，就发现又是主客观了。好，那既然又是主客观的话，我们先来看这句话里的态度是什么。好 ，Sperrish's reports of whiplash injuries cannot be readily identified。它是主观还是客观呢？
好，当然如果你今天不确定的话，不确定它是证据还是它是结论的话，你是可以去看这句话本身的整个句子去判断。OK， 好，来，现在请问各位，这句话你觉得它是主观还是客观？如果不确定的话，对不对？可以从这边开始看，可以从 some commentators， 好，从 some commentators 一直看到哪里？一直看到这个地方。OK， 好，那你觉得这边是主观还是客观？你会发现这个地方其实是什么？这个地方其实是好这些 commentator 自己的想法，对不对？好，那既然是自己的想法的话，我们就肯定不会选到 B 选项。OK， 好，所以这个地方你们发现，我们又是根据一句话的语气就删掉了。所以我们的那个我放在 A2Gmail 上面那个就是宣传也不是说吗？别人我们都已经上太空了，别人还在傻猪工，就是这个意思。人家还在一个选项一个选项看，你就已经删掉3个选项了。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把精力、把时间放在最后的差异身上。OK， 好，现在让我们来看最后的差异是什么地方呢？好，现在我们把这个最后的差异抓出来哦。好，来，我现在用底线把它抓出来。好，我们最后看到 A 跟 C。A 选项是 whose accuracy is evaluated in the argument。来，那 C 选项是 whose implications are at issue in the argument。好，来，请问你各位这个地方的差异，我们还不要回去看文章哦。我先问你这件事情，这地方的差异在讲的是什么意思 ？A 选项讲的是什么？这个 finding 本身的准确度是受到质疑的，对不对？好，被论点所质疑的。注意哦，我们在 Boffins 题里面，如果是 an argument 或 one argument 的话，不一定是作者的态度，有可能是别人的态度。但如果是加了这个定冠词力的话，它一定就是文章作者最终的态度。OK， 好，所以 A 选项的意思是说，作者在什么评估这个发现的准确度，就它前面这个数字是准不准的。而 C 选项的意思是什么？这个发现后面导出的什么推论，好是什么？作者要评估的，也就是说，作者到底是在讨论这个数字准不准，还是在讨论这个数字后面所推出来的这些意义是不是对的？ OK， 那我问你，要回答这个问题，你必须要回去文章找到什么东西？找到谁？如果你要回答说作者关注的是这个实验准这个数据准不准，还是说作者关注的是好论点关注的是这个那个这个实验所推出的结论是不是能这样推，是不是对的？我问你，你今天回去文章，你会去找，你需要找到什么？还不要回去看文章，你用口头跟我讲。好，在聊天室里面跟我讲，你决定回去文章需要找到什么东西？你要质问谁？你要找到谁？想一下，遇到这个差别的时候想一下，这个差别告诉我们，还不要回去看文章哦，不要回去看文章。我现在只问你 A 跟 C 的这个底线的差别。你发现 A 跟 C 这个底线的差别的时候，我问你，你回去文章需要找到谁 ？A 选项叫做作者的论点在讨论 finding 的准确度。在讨论数据是不是对的 ，C 选项叫做这个作者在讨论的是这个数据所推出来的推论是不是对的？你觉得你要找到什么东西？来，各位有没有发现，其实重点就在于什么？好，我要找到到底作者在哪里，对不对？好，我一定要找到作者的态度嘛，我要找到作者的结论嘛，我才知道你的结论到底是针对的是数据。还是针对的是什么？还是针对的是你数据后面所推出来的 implication， 对吧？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回去文章的时候，我们就要干嘛？从头往后扫，一面读一面想，这到底是不是作者讲的？谁是作者？作者出现了没有 ？OK， 好，只要不是作者的，我们连意思都不用记。如果你发现有作者的语气、作者的结论出来的话，我们就要停下来去想，这个作者到底在针对的是谁？针对的是什么？数据的准确度，还是针对的是数据的什么？的这个就是后面有推出来意义。OK， 好，来，各位有没有看到第一个地方？好 ，In countries where automobile insurance include compensation for whiplash injuries sustained in automobile accidents, reports of having suffered such injuries are twice as frequent as they are in countries where whiplash is not covered. 作者的态度有没有出现？他有没有表示他想要讨论什么东西？有没有表示他支持还是反对？并没有，所以我们这句话根本没有去记它。好。第二句话 ，Some commentators have argued correctly， 有没有发现？哎，
出现了作者的态度了。作者说，尽管或者也不是尽管，就说作者说，哎，有些人他讲什么是对的。That since leaders presently no objectives have test for whiplash, suspicious reports of whiplash injuries cannot be readily identified. Are, however, wrong to draw 这边应该缺一个字。好 ，They are, however, wrong to draw the further conclusion that in the countries with the higher rates of reported whiplash injuries, half of the reported cases are suspicious. 来，你有没有发现，在我框起来这个部分，就是属于作者他最明显的态度，对不对？所以我现在问你一件事情，这个 wrong to draw the first conclusion， 这个 wrong to draw the first conclusion， 它今天指的是数据不对，在讨论的是数据的准确度，还是在讨论的是数据后面所推出的推论？来，聊天室请回应。好，各位有没有发现这个点？其实很明显的是在讲的是什么？你们不能这样推，对不对？对吧？好，来，所以这个时候你就知道答案要选谁。答案要选的是 C 选项，所以这题答案是什么？答案是 C 选项。OK， 好 ，OK。那你有没有发现，我们在抓到这个 C 选项的时候，我们用了文章里的哪些资讯呢？我们只用了文章里的，只读了文章里的这一句话。而且重点是我们还不知道文章的态度是什么，我们不知道文章的论点在讲什么东西，对不对？我们只知道这句话的语气是主观，是客观，对不对？再来，我们只是读了这句话的意思，知道这个作者的语气是什么，是攻击说你不能推出这样的结论。再来，我们只知道这句话它是什么，它是主观的想法。有没有发现，我们只用了这3句话，我们根本这篇文章里面后面的这些资讯我们都不需要去看，为什么？没有关系。那你怎么知道它没有关系？你说到时你这样好玩技巧，但我可以跟你讲，这不是技巧。OK， 好，其实这个东西就是什么？我们要先知道你选项要考什么，我们才回去找，才会有个底气嘛。你不知道选项你要找什么的时候，你就会去找，这样会导致什么？会导致你读了太多不必要的资讯。OK， 好，这个并不是技巧哦，这个叫策略哦。OK， 什么意思？猜题的人叫技巧，我们今天不是猜题，我们是做题的步骤。是聪明的步骤，是先知道差别在考什么，再回去文章里面去根据这个差别去判断。OK， 这是 Boffice 题要教我们的事情，这样子。好，那你有没有发现到你刚刚最后 A 跟 B、C 的时候，到后面这边都没有看，为什么？如果前面这边让我有足够的差别可以判断的话，那么后面这边不看也罢，至少我可以删去选项，对吧？就是这样的意思。OK， 所以这题答案是 C。好，当然这一题是中难度的题目啦。不过我们刚刚已经看到有就是部分的人，就是人有一半对一半错这样的概念。好，所以接下来我们看到难题的时候应该更恐怖，对不对？好，不过没有关系，我们今天就一步一步来。好，但大家要记得哦，记得在聊天室里面多回应哦。OK， 因为当今天回应的人不多的时候，我就会停下来了。OK， 好，我就会开始吃东西了这样子。好，所以我们今天有准备了7题，可是我们看能讲到几题，就是看他能不能回应这样子。OK， 好，来。但我们还是先记得重申一件事情，就是说，好，我们先记得我们刚刚的原则。好，第一个，不看文章，先看选项；第二个，看选项的时候，关注在选项的核心词的差别，再去关注修饰语的差别。OK， 然后在看到差别的之后，我们才会去回问。好，你看差别的时候，你应该是先关注它的主客观的语气，再去关注它的态度。OK， 好，然后最后怎么样呢？如果这个差别是你不确定的话，你一定要先避开。OK， 好，来，那我们现在来看哦。这一题来，现在请各位花2分钟的时间来帮我做这一题。这一题的难度就已经到75%了，好，在这个 GMAT Club 上面已经到75%了，这样子。好，来，我们现在来计时2分钟，好不好？
来，各位还剩下15秒，15秒。哦，商场掉了，干！哎，请给我个答案。好，各位请给我个答案，请问要选哪一个？好，我们时间到了，来，先给我一个答案。好，有人选 B， 有人选 A， 然后还有没有选别的？好，不用怕答错，因为今天我选的题目大家肯定会答错。OK， 好，我们是一步一步让大家来看，好，到底这些题目要怎么去解决 ？OK， 好，来，那么今天这个题目你觉得是难的？你觉得比上一题难的，可以就是打个1吗？好不好？好，我们看到大部分的都在 B 跟 C 里面挣扎。OK， 好，来，你觉得比上一题难的可以打一个1吗？还是你觉得比上一题简单 ？OK， 好，觉得比上一题难的打1，比上一题简单打一个0好了，好不好？来，让我知道一下。OK， 好，的确这一题的难度大概是80%几这样子。OK， 好，这题难度是比上一题难很多了这样子。OK， 好，但你不用担心，我们后面所有题目都会比这题还难。OK， 好，我今天就特别故意选难题，但其实平常大家在练习的时候，你不需要去刻意的选难题，你知道吗？好，平常大家在练习的时候就是怎么样，就是选一般的题目就可以了。OK， 慢慢的练上来这样子。好，来各位。我们还记得吗？我们刚刚讲的这个步骤是什么呢？我们刚刚讲的步骤是你先忽略掉所有的文章，好，先不要为自己找烦恼。我们先把重点放在了什么？它的差异的地方。OK， 好，首先 consideration 跟 assumption， 好，是差异对不对？对吧 ？A、B、C、E 是 consideration， 读选项是 assumption。好，但我问你一件事情我们抓这个地方的时候，如果我们今天看他的态度的话，这两个是主观还是客观？你觉得有分别吗？来，有没有分别？告诉我。有没有发现其实分别是不大的，对不对？好，就是主观还是客观，好像 consideration 也可以当主观，对吧？说我们人类考虑的一件事情。assumption 它本身也是可以当主观，对不对？说我们背后的假设是什么，对吧？好，所以在这个地方你不要硬去考，你知道吗？好，你不要硬去想说一定是 consideration 或一定是 assumption， 这就是什么？OK， 这是所谓的模糊的差别，我们就是先避开，我们做题要灵活，因为这个题目后面还有好多差异让你解。OK， 好，所以第一个差别我们就会先避开了。好，那再来呢，我们来看第二个差别，就是什么？我们不是去看后面这个 raise to argue that 这个地方因为那是修饰语，我们还没看第二个部分。presents that strategy， 然后再来呢，好，你可以看到 C is present that strategy。然后呢，第4个 present that course of action。好，来，再来第5个 intended outcome of that strategy。来，我问你一件事情，如果今天要你去做分类的话，你觉得你会把谁分在一起？谁分在一起？你会分成 A、B、C 一组，do 一个，E 一个，还是你会怎么分？来，请告诉我你会怎么分？请帮我打出来。好，你就打你就用你任何喜好的方式打出来就可以了。昨天曼谷失火，好恐怖哦！昨天在在雅门那边失火，大火，死了3个人，伤了9个人，在一个最大的商场里面。OK， 好，各位，如果你今天回答的是说，如果你的回答是A、B、C 一组，然后多一个自己一个，然后一个自己一个的话，那就是代表什么意思？你完全没有在去想它背后的逻辑，对不对？好，不是看字来分，不是说字长得也不一样，而是说它背后到底代表是主观还是客观。来，各位，你有没有发现说今天这一题里面的 A、B、C 其实上都是在讲一个方法，对不对？不管他写的是 strategy， 还是他写的是 the course of action， 其实都是一连串的这个方案，对不对？你说course of action 它其实也是一堆事情它也是做一些事，做一些动作对不对？那 strategy 不是也是做一些动作吗？对不对？好，所以 A、B、C 其实上怎么样呢？好，
这4个是一起的 ，OK？ 那一选项本身就比较就差蛮多，对不对？其他几个都是什么？讲述一连串动作，或者讲述一个方案，对不对？讲述一个策略。好，这些都是在讲方法的。但是一选项这边是讲什么？方法的结果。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分的时候，我们就知道这个地方是可以判断的，因为方法本身跟方法的结果，我问你，这个明显还是不明显？虽然它跟态度没有关系，它跟语气的主客观也没有关系，但我问你，方法的本身跟方法的结果，你觉得明显还是不明显？回去文章看的时候，你觉得你这个好不好判断？看到文章的内容，看到那个出题字的内容的时候，你是不是可以很快的判断说，这东西到底是要做一个方法，还是要去讨论这个方法实行后的结果，是不是很好判断，对不对？所以这样是可以分的。就算他今天不是态度，不是语气，但是只要你觉得他的判断很明确，你也可以这样照分。OK， 好，来我们来看哦。好，回去文章看的时候，我们就看第2个部分。Many companies charge maximum possible price for such a product。来，我问你。这一句话，我们只看这句话，你觉得它比较像是方法，还是比较像方法的结果？很多公司怎么样呢？把产品定到最高价。OK， 好，来，如果不确定的话，对不对？看前文辅助。OK 哦，因为科技很常衰退，然后呢，公司很想要拿到最高利润，他们就会 charge 最高价。你有没有发现，真正的方法的目的是在前面这边？而出题字这边其实在单单讲这个方法本身怎么实行，对不对？所以我们就可以先把谁排掉了，我们这边就可以先把一选项排掉了。OK， 好，因为回文的之后发现一件事，好，根据稍微看一下就发现说，哎，这边在讲的是方法，不是方法本身不是方法的结果。OK， 你会发现当你今天看到差别的时候，你回去文章判断是非常非常有底气的。OK， 好，你的心里面的差别越明确，你回去文章判断的时候，你的犹豫就越少。OK， 好。那再来，我们先看 A、B、C、D 4个选项。虽然你今天只参加一个选项，那不用担心。我们接下来看什么？刚刚的核心都检查完了，我们现在再来看修饰语的部分。OK， 好，来，我们先看到 A、B、C 的3个选项里面，我们会先针对谁呢 ？OK， 好，你觉得这3个选项里面哪2个选项它的差异是比较明显的 ？A、B、C， 我们看前半部分就好。我问大家。A、B、C 3个选项里面，前半部分我们来读一下后面这个修饰语的地方。你觉得哪些选项的修饰语差别是比较明显的？第一个，方法是不好的。好，第2个，方法非常好，我推荐这个方法。第3个是什么？解释一个方法的受欢迎程度。来，你觉得哪2个选项是很明显是差别是对立的？哪2个选项是分界非常明显的 ，boundary 非常明显。A、B、C 3个里面，如果要你挑2个检查，你会挑哪2个回去检查？第一个，这个方法是不好的，是没有效用、没有生产力的。第2个，这个方法非常的好。第3个，我去解释这个方法为什么受欢迎。你会发现 A 跟 B 是非常明显的差别嘛，对不对？所以当你回去文章去检查说这个方法到底受不受欢迎的时候，你就会发现你其实很好判断，对吧？所以现在我们知道一件事情，我们现在回去文章的时候要检查什么东西，要去找到底今天作者认为这个方法受不受欢迎 ？OK， 所以我们这边就要干嘛？先稍微往前往后看，比如第一个地方，哎 ，the product that represents a clear can generally command a high price。我问你，它只是讲述一个事实，对不对？说我们可以价高价，但他要讲说这个方法好还是不好吗？并没有，对吧？然后第2句话跟你讲说，因为科技常常进步，所以呢，今天人们怎么样呢？好，就是这些公司都 charge 的很高的价格。你会发现这句话也只是在讲一个常态，他也没有来讲说今天这个方法是好还是不好，对吧 ？OK， 好，然后再来后面讲什么？后面讲说，但是今天好这个就是 profit 一直升高，好 profit 一直升高，然后最后说什么？最后说就是profit 升高会让什么？会让竞争者怎样，然后到最后说什么？因此真的是最好的方法其实是另外一个方法，对吧？好，所以你会发现我们整个读完之后，他的态度很明显，并不是在推荐第一个方法，对不对？并不是在去推荐第一个方法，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知道 B 选项是明显的矛盾的，对吧？他最后说，其实真正好的方法是要去 charge 比较低的价格会比较好，所以至少知道他并不是支持第一个方法，所以这个时候我们会先删掉谁？会先删掉 B 选项 ，OK， 好，那再来，我们先来看，现在我们剩下 A 跟 C 跟
do 这3个选项。OK， 好，来，我们现在比较的是 A 跟 C， 那我们再去比较一下，一个讲的是第一个部分怎么样呢？好，是在告诉我们一个方法是不好的，一个讲的是第一个部分来解释这个方法为什么受欢迎。好，那我现在请各位回去想一下，到底今天这个部分的前后文在告诉你这个部分是在批评一个方法，还是这个部分是在干嘛？是在就是解释一个方法为什么受欢迎？来想一下，我们先把它框起来。我们现在不要管别的选项，我们只看 A 跟 C 的这个差别。到底第一个部分是在解释一个方法是不好的，还是在解释一个方法是受欢迎的？来思考一下。你会发现，当今天我把问题缩小在一个差异点之后，你就可以很快做出判断，对不对？对吧？你有没有发现以前你做的方法，你做的题目是什么？你是个乱掉的，你是5个选项各看一次之后，你根本不知道在干嘛，对不对？你整个被晕头转向，绕来绕去这样子。但现在我们去聚集在这2个点之后，我们就发现，第一个部分他说，因为科技常常会衰退，所以很多公司它会怎么样？它会去charge 最高的价格。那很明显的，这个因为怎样怎样，就是在讲什么？公司它 charge 价格的理由，所以来解释的是为什么这个方法那么多人使用，那么多公司使用。所以这个地方 A 选项就被我们删去了。OK， 好，来，那再来呢？我们最后看到 C 跟 do 这2个选项。OK，C 跟 do 这2个选项一样 ，assumption 跟 consideration 我们不要去判断它。OK， 好，就像我们刚刚讲的，它都是主观的，而且它差别非常微小。OK， 好，然后再来后面的 that course of action 跟 that strategy 永远不要去动它。好，这个你自己也知道，你动不出什么东西来，你再下去就是斤斤计较。我们现在要看这2个的差别在哪里。我们可以看到，一个是 help explain 去解释一个方法能不能用，另外一个是去 justify a course of action， 好，去验证一个方法，去就是justify 这个字的其实有点像是什么？它这个字的逻辑意思其实比较像是说去帮一个方法背后的那个机理背后的 mechanism 去找验证，去找理由这样子。但问题是考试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个字你遇到的时候，你会觉得好像不太敢动，对不对？所以我个人考试的时候，其实我怎么样呢？我不会动这个字，因为 justify 其实你也可以说帮他找理由是帮他 justify， 对不对？你也可以说帮他找证据也是 justify， 所以这个字其实在这边我会觉得不要动。OK， 好，你找理由也是 justify， 你找后面的验证也是 justify， 所以最后我会把重点放哪里？重点放在 do 选项多出了这个部分。do 选项跟 C 选项的差别是它多出了一个部分叫 rejected by the argument。好，现在我们来想一下 ，the argument 是什么？The argument 是作者的态度，对不对？好 ，the argument 是作者的态度。当今天多出来 reject the argument 的时候，它的意思是指什么？它的意思指的是这一个第一部分被作者所反驳。好，所以现在我们回去要想的是什么？作者有没有反驳这一句话？如果我们回去文章看，发现后面作者有讲说，其实科技并没有衰退的很快，那这个时候作者就是有反驳这句话。但如果我们回去文章看的时候，发现文章后面根本没有讲到说科技其实不会衰退的很快。OK， 好，这边这句话讲的是科技会衰退的很快。那我们后面如果有看到作者在讲说，其实科技不会衰退的那么快，那就是在反驳那句话。OK， 那现在请各位帮我找一下，你觉得作者有去说科技的衰退是快还是慢吗？后面有讲到吗？来，现在告诉我。我们现在很快扫过去文章剩下部分去想，作者有没有讲到科技的衰退是快还是慢？有吗？有没有？有吗？完全没有提到，对不对？所以你就知道 do 选项这个地方是什么，它就是错误了。作者在反对的其实是什么？其实是那个方法，而不是那个 assumption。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知道答案是谁，答案是 C 选项。OK， 好，来，那你现在有慢慢的发现，就是用比较来做题的好处了，就是你一次只去比较一个差异点，然后呢，你根据这个差异点给你的资讯，告诉自己说，等一下回去文章我需要看哪些资讯，我需要怎么去判断。
就像我们刚刚看到的，我们知道 C 跟 Do 的差异点是多出一个 rejected by the argument， 我们就知道回去文章的时候我要去找到底作者有没有在反对这句话，那我就知道我这句话本身叫做科技会衰退，我要看作者有没有讲科技会不会衰退。就发现当你今天用差异点来引导你的时候，你回去文章看的时候，你就自然知道我后面要找什么东西。这时候你就不会去陷入说到底中间还有什么资讯的迷思之中。OK， 当你心里面知道你要找什么东西的时候，其他无关的东西其实你在看的时候根本不会留在心里面当印象，减少你的负担。以前做 Buffett 其实很累的一件事情，因为你往往需要看很多东西，你要记很多东西。比如说举个例子，你可能今天怎么样呢？在中间这个 supported strategy argument recommends， 好，就是绕来绕去，支持一个策略，作者是支持的，你可能就会想说，哦，那就是跟作者同向。那你有没有发现，你一个选项这样读还好，你5个选项这样翻来覆去读就累了，对不对 ？OK， 而且重点是你回去文章的时候，你还是要去看很多资讯。现在我们不要再这样做了，我们先知道要考什么，再回去找资讯，保留你的体力。OK， 好，这题答案是 C。好，我们再继续往下读。好啦，大家体力还 OK 吗？OK 的话，帮我打个 OK 好不好？好，如果不 OK 的话，我就停在这边，好不好 ？OK， 好，因为我总共选了7题。好，那我们现在第2题，之后的题目只会越难不会越简单。体力 OK 的话，帮我打个 OK 可以吗？好，好，谢谢。好，累了跟我讲一声哦。因为报废其实很无聊的，我觉得他就是按表操课。OK，好，来，那我们现在看第3题哦。OK，好，来第3题呢，请大家花2分钟时间帮我做一下，好不好？好，我们现在一样计时2分钟。好，啊，丸子好好吃哦，以前都不知道那么好吃。它就是一个摊子，然后它放个冰柜，然后你卖一个丸子，然后呢就帮你煮一煮的拿来吃这样子。好，来看第3题的地方。那还有1分钟哦。哦，这一题比较难，对不对？再给大家半分钟，好了，好不好？这题需要阅读能力了，需要阅读能力了。OK，这就是我说包费题的最难的题目，其实并不是解题流程，是在考你的阅读能力。OK，来，好，我们揭晓答案了。好，
先不要揭晓答案，我先来大家一步一步做题。好，来先跟大家讲，绝大部分人答案都是错的。OK， 好，应该说几乎全部的人这样子。OK， 好，来我们来看这一题。好，来这一题呢，首先第一个我们一样，先不要去看就是文章，我们先看5个选项。OK， 我们看5个选项，我们的重点会放在哪里？我们的重点会放在它的核心词。所以你发现你做的很熟的话，你就很快，对不对？好，我们就把重点放在谁身上？重点放在这个 circumstance consideration， 好，然后呢 consideration， 好，然后再来还有什么？还有所谓的 evidence， 还有 judgment。OK， 好，来，但这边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这个地方的差异点，我们只能聚焦在谁身上？来，我请问你，现在如果要你用主客观来分的话，你会怎么分？来，现在请大家帮我分类。好，谁会是主观，谁会是客观？请大家帮我分类。一个状况，一个考量，然后呢，一个证据跟一个评判。好，非常好。A 跟都是主观，对不对？A 跟都是客观，对吧？好，然后呢 ，B、C、E 是主观，对不对？好，来，非常好。A 都5J3是什么东西？好，5J3是主，对不对？好 ，OK， 好，来，很好，非常好。对 ，circumstance 是状况嘛，对不对 ？consideration 是考量。好，那 evidence 是证据，然后呢 judgment 是评判，对不对？所以我们就知道今天呢，我们的分类应该是 A 都一起 ，B、C、E 一起。来，所以今天我们回去文章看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去检讨一下这个地方的语气是什么样的语气，来告诉我它是主观还是客观呢？如果今天他讲说，哎，这东西我们几乎可以确定是没有东西，它到底是真的是事实，还是只是这个人的推断？你觉得它是事实还是推断？这个碎片几乎可以确定碎片里面没有什么东西，几乎可以确定的意思就是还不是完全确定嘛，对不对？所以代表一件事情，它其实不是事实，它其实是什么？其实是主观想法。就像是我们说，警方说什么，目前呢几乎可以确定是他杀，所以事实真的是他杀吗？不确定。好，只是说极大的可能是他杀，但是事实呢不容许所谓的几率问题，对不对？对吧？所以今天像这个 almost certainly contain no sulfur， 好，这个语气其实是主观的语气 ，OK， 其实是主观的语气，好，几乎可以确定，好，这些碎片里面没有什么，没有 sulfur， 好，那你可能会说，那什么样才是客观的语气呢？很简单，我们把这个把这个 certainly 去掉 ，almost 去掉，我们就变成什么？就变成客观的语气了。Fragrance itself contain no sulfur， 就变客观的语气了。OK， 好，像这个地方的 certainly 加上去就是什么？就是主观的语气。OK， 好，就是我们几乎可以确定是没有，但是一直是他的推测。好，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删掉了谁？我们就可以直接删掉了。好，所谓的 A 选项。OK， 好，跟所谓的什么？跟所谓的这个do选项。好，来，我们删掉了 A， 跟删掉了那个do选项。好，那再来我们把重点放在第二个差异点。好，我们把重点放在谁身上？我们放在 B、C、E 的后面的 that conclusion。好，然后还有呢 B 选项，还有 C 选项欣喜若狂，你知不知道？好，看到这个 evidence， 马上觉得哎呀，等一下有希望，对不对？好，然后 E 选项什么 that conclusion， 好，很好，现在让我们去判断它是主观还是客观，对不对？那这个我就不用再去其他分类了，你自然知道 B 跟 E 是主观 ，C 是客观。我们回来文章看，来这句话 ，It is likely that， 好，我们看到这边其实就可以结束了，你知道吗 ？OK， 不是结束，就是你就可以回去判断，对不对？我问你 ，It is likely that 这个语气是不是几乎就是我们不是几乎可以确定，是完全就是什么？就是推论，对不对？所以这时候我们去删掉谁？我们删掉了 C 选项。好，很好，人家还在杀猪工的时候，你就已经上太空了，你现在只剩下2个选项 B 跟 E。OK。好，来，那现在最后我们来判断是 B 还是 E 呢？来，各位，我们可以看到今天 B 选项讲的是什么 ？Weighs against the conclusion of the argument。好，反对什么？反对被这个主论点所反对，对不对？好，然后再来 E 选项是什么？是去支持主论点，所以最后这边我们就知道。它的差别在于，我们要判断到底今天文章
OK， 最后的这个主论点，它是支持还是反对的 ？OK， 就是同向还是反向的 ？OK 哦，好，来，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干嘛？注意哦，你不能说哦，因为我看到这个 but 就觉得说它一定是反向。我们这边严禁你用一个字来判断，好，严禁你用一个字、两个字就来判断同向反向，不要再玩技巧。OK， 好，我们今天要做的是什么？去好好读意思，对不对 ？OK， 好，来，首先这句话的意思本身是什么？本身的意思是说，这个 fragment 里面没有什么，没有 sulfur，OK， 没有 S 这个物质 ，OK， 除非你等一下读到什么样的，读到后面有讲说 fragment 里面真的有这个物质，你才能说它是反向 ，OK， 除非你等一下读的时候读到说，哎，最后的结论，他告诉我说这个 fragment 里面。碎片里面真的有 sulfur 这个物质，你才能跟我讲它是反向的。我不接受你说因为有 but 所以它是反向的，不接受这种说法，不要再玩技巧了。OK， 好，来，大家有没有发现这句话里面他说了一堆你看不懂的话，对不对 ？It is likely that some of the fragment were at least large enough to have passed through Jupiter's outer atmosphere without being burning up。那公三小，对不对？他也没有跟你讲有 sulfur 还是没有 sulfur， 所以你会发现在这个地方你就傻住了。OK， 当然我相信你刚刚可能没有到这个一步，你可能就只是觉得看到 sulfur， 看到 but 就直接觉得它是反向的。好，请你严禁用这一招。OK 哦，好，正式考试中我们应该是什么？先确定今天他这句话本身叫做什么？叫做好，碎片里面没有 sulfur， 然后你要去找的是作者有没有在后面讲说。有没有在后面证明碎片里面其实有 sulfur？OK， 如果没有的话，那就代表说它不就是如果有的话，代表说它是反向 OK， 但不是用 but 这个字判断。好，那你们发现后面这块东西不知道在干嘛，对不对？那这时候我们只好怎么办？只好从这句话一直读意思，去开始把它当成一个真正的逻辑题来想，去想后面的推论它到底是在搞什么意思。所以这个题目是难，就是难在说你需要动用你的阅读能力。OK， 好，他先说什么？碎片本身没有 S 这个物质，但是呢，很多人都发现说什么？都认为说今天Jupiter 木星的大气层有 S 这个物质，因为 S 这个物质怎么样呢？好，就是因为 S 这个物质可能会在碎片穿过云层的时候留在大气层里面。这代表今天这些碎片至少怎么样呢？有一些碎片是大到能够穿越大气层而不会被烧光的 ，OK， 而不会被烧光的。好，所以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其实这个地方它根本不是什么，根本不是反对，对不对？哦，它根本不是在反对这些学者的论点，它其实是在去解释一个矛盾，对不对？好，就是这个地方的资讯根本不是反向，对不对？好，他说。碎片里面，我们在地面上发现的碎片并没有 S 的物质，但是呢，空气里面却有。那今天代表一件事情，就是什么？就是碎片在穿过大气层的时候，把这个物质留在大气层里面，然后碎片本身大到说不会被烧光，所以到最后我们看到地面上还有残骸。OK， 好，所以到最后你会发现，其实这一整段都是同一个论点。是前面一个矛盾，接下来怎么样呢？再去推出这个矛盾的解释。OK， 好，所以这边根本不是反向的，最后它是同向的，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不会选 B， 答案选谁？这题答案是 E 选项。好，这就是我要说的难题的难在哪里？难题就难在说你不可能只用一个字或两个字来推断意思。刚刚我知道很多同学他看到 B 跟 E 最后的这个 against 跟 support。他自然会去想到说，到底是 but 有没有存在？有没有看到在 but 的两边，他就觉得我一定是看到反向的。如果你刚刚吃了这个鳖的话，我会建议你好好检讨你的做题的步骤。为什么你今天做 CR 的时候要用一个字、两个字判断呢 ？OK， 好，在考试的时候真正要做的事情是什么？确定一下它之中的逻辑是不是正向还是反向。那你会说 Dustin， 这样子会不会很花时间呢？可是我要告诉你，你为什么要害怕花时间？你已经在前面的这几个步骤里面，透过我们刚刚的这个解题流程省了不少时间了，对不对？你已经今天用抓核心的方式快速的排除了3个选项了，你已经省了不少时间。你要做的就是把这些省掉的时间放在该花的地方 ，OK？ 而不是今天用了很麻烦的步骤，
去删掉一些选项，然后最后呢，又因为没有时间了，就开始用技巧去乱解。OK，这样是不是就本末倒置了，对不对？OK 哦，好，来，所以这题答案是一，好，大家自己检讨一下，好不好？OK，好，来，大家承受度还 OK 吗？到这边为止，大家还有没有任何问题？承受度 OK，请帮我打一个2，好不好？OK，先确定一下大家承受度还 OK。好，还 OK 吗？注意哦，这个题目就是故意的，他故意把 but 放在这边，但问题是这个 but 又不是反驳，好，他在拉出一个矛盾，对吧？我再讲一次，他拉出一个矛盾，好，他后面是要解释这个矛盾，所以这整块都是同一个论点。OK，好，谢谢各位，好，来，所以要记住哦，好，就是不管在我之后的终结者这个班里面，好，或者是在我网上公开课，我都坚持了一个原则，我不准你用技巧。OK，好。就是我希望你能够真正提升能力，我给你的方法都会是让你提升做题能力的方法，让你今天思维能够更清楚的方法，都后面都会有道理的。好，所以请你抛开过去用一个字两个字判断的习惯。好，就像上次，我先问一下，有没有上一次来看过公开课的可以举手吗？可以吗？有吗？有吗？有上一次来看过上一次那个核心语义的公开课有吗？有人可以去，就有看过可以举手吗？还是都没有看过？天哪，我没有回头课这样子。OK，逻辑太转看不懂怎么办？阅读能力啊，就是阅读能力啊。OK，我们这个方法已经能够帮助你，就是你心里面先有一个方向，譬如说我要找的是正向还是反向，我再回去看选项。OK，好，对，那就是逻辑太转看不太懂的话，之后我们就是要回归根本去看阅读能力了，这样子。好，好，谢谢。那有的同学，你看要发现一件事嘛，对不对？上一次到时你在写 SC 的方法，对不对？其实你们发现我解 SC 有个特色，我不会只教你用一个字、两个字判断，我是教你用前后文的逻辑来综合判断，对不对？好，我都是用逻辑来解题，我不是用就是一个字、两个字来解题。其实今天 CR 也是一样的意思。我们今天解包费时有没有发现，我们今天也不是只用一个字、两个字解题。好，当然我这个选项是一个字、两个字这样去比较了，但是我们是抓到这个差别之后，我们去用文章的逻辑来解题，而不是用 but 这个字来解题，对不对？好，来，就是提醒你们，好，就是说我们要慢慢变成以能力为主的社会这样子。OK，好，来，再来我们来看下一题。好，能承受好，就让我们看下一题。OK，好，来下一题，对不对？好，来，请各位坐。好，我们现在计时2分钟。
好了吗？再给大家20秒的时间，20秒的时间。好，来，赶快哦，来把答案抓出来。好，答案抓出来，要结束了，结束了，结束了。好，答案抓出来。有人选 A，然后呢，再来，还有没有别的答案？来来来，好，现在已经3分半了，哈哈。好，来，有人选 A，有人选 C，来，还有吗？有人选E。OK，好，做错了不用担心，因为这是难题。OK，好，好，来，还有没有别的答案？好，好，来，第一次看到全员，第一次看到哦，有人拯救了，好，没有并没有全员共辜这样子。好，来，OK，这一题我们来看哦。好，那我就一开始就不赘述了。好，就是这个我们原文看完之后，哦，不是原文看完，就是原文根本不用看。OK，好，来，我们现在来看哦，我们现在来看这个5个选项的差别，这样子。好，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好，我问各位，第一个差别能不能让你觉得很失望？好，这公三小哈都是 evidence，这个就是什么？就是扑空。但我跟你讲，扑空也不要失望，因为你今天看一下都是 evidence，你就只是1秒钟的时间，这就只是扑空而已，对不对？好，就是你不会因为它浪费什么时间。OK， 好，那但是我们就赶快去转移阵地到第2个差别嘛，对不对？我们赶快转移阵地到第2个差别，一个是 evidence， 一个是 that position， 一个是什么？一个是这个 evidence， 一个是什么？一个是这个 evidence。好，这个第4个的 evidence， 然后最后一个是 further information。OK， 好，来，各位，我们现在发现，我们如果真的要分的话，我们肯定是什么？只有 B 选项是被我们分出来是主观的，其他4个我们都可以把它当成是客观的资讯，对不对 ？OK， 好，所以这个时候我们会先删掉谁？会先删掉的是 B 选项，为什么？因为我们回去文章看的时候会发现说，它后面讲的资讯是 Leibniz notes are limited to early section of Newton's book。他说莱布尼兹的这个笔记只有写到牛顿的早期。这些牛顿早期这些章节呢，也是在什么？也是在牛顿的这个就是微积分的概念被发展出来之前所存在的。你有没有发现他并没有去做出任何的这个推论或价值判断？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其实可以很轻易的判断，他并没有所谓的立场，更不用说是结论。OK， 所以 B 选项这边讲说他提出了主要的立场，它是有问题的。OK， 好，来，那再来呢，我们可以发现。难题就是这么特别，难题就会让你很快就要进到修饰语的阶段来判断了。OK， 好，那我们当然就是先抓2个比较像的选项来看嘛，对不对 ？OK， 好，我个人会先抓谁，你知道吗？好，我个人会先抓什么？先抓 do 跟 E 2个选项。等于说 Dustin， 你为什么不抓 A 跟 C 呢 ？A 跟 C 不是也很像吗？当然也可以啦，其实你先抓 A、C、B 或先抓 do E 比都可以啦。OK， 好，来。不然我们就按照大家的原则，就是我猜大家应该是先抓 A 跟 C， 那我们现在来比 A 跟 C 好了，好不好 ？OK， 好，来，我们现在可以看到 A 选项 ，the first provides evidence in support of the overall position in that historian defends， 而 C 选项这边它是什么？哇，你看最可怕的地方出现了，有没有？有没有？好，来，这个就是最可怕的地方，就是妈的超长的修饰语，对不对？好，但是没有关系，我们现在有人跟他对照了，你就知道这个修饰语的重点在哪里了。好，如果没有人跟他对照，没有 A 跟他对照，你会觉得在干嘛？你会觉得这个句子我要怎么理解，对不对？好，但有人跟他对照，你就知道他来考是什么东西了。他来考的是今天第一个部分的证据是去证明，好，这个历史学家所 defend， 就是历史学家所赞同的结论，还是历史学家所赞同的什么？所赞同的中间的推论，对不对 ？OK， 好，来，那这个时候我问你，你回去文章你需要找到的是谁？告诉我，你需要找到的是什么东西？你看到这个差别，现在还不要回去文章哦，现在还不要去看文章。我问你，如果假设你没有看文章，你现在回去找资讯的话，你需要找到什么东西？告诉我。再吃一个黄瓜。
来告诉我，你需要找到什么资讯？你是不是需要找到谁？需要找到历史学家的态度嘛，对不对？对嘛，对吧？很好。你要找到历史学家的态度到底在 defend 谁，你才知道说他今天这个证据要支持的到底是这个历史学家的结论，还是历史学家的中间证据。好，我们看历史学家长在哪里。哦，一开始就在这边出现，对不对 ？Historian。哦，所以这篇文章里面最后的作者就是历史学家，对不对？对吧？看到这个地方是由 historian 所讲话，你就知道这个接下来的文章我们要找的是作者的态度。所以换句话说，我们要找的是历史学家，就是作者的最终的结论是在 defend 谁。OK， 好，大家们可以看到第一句话，我们就要很快的扫过去哦。好，很快的扫的意思就是什么？我们去看哪一句话是历史学家最终的态度。好，如果是的话，我们速度就要放慢重看；如果不是的话，我们就顺着过去。第一句话先跟你讲什么？先跟你讲说，哦，牛顿这个东西很重要，然后呢，莱布尼兹又怎样怎样怎样，然后呢，过去怎么想？好，然后呢，学者们后来又发现什么什么东西，对不对？对吧 ？Researchers have, however， 然后呢，有一些学者又认为怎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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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好，然后最后跟你讲说什么？然而，其实这些学者的想法应该要再小心，再好一点。意思就是什么？好，其实这个地方是前面的学者有一个想法，这个学者有一个想法 ，OK， 然后呢，后面作者反而说什么？其实我认为这个想法不够缜密，应该要怎么样呢？应该要有一个更缜密的结论才对 ，OK， 然后后面提出了作者的理由 ，OK， 好，来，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刚刚的我们要找的是作者到底在 defend 谁，再去看那个出题字是他的这个结论还是中间推论嘛，对不对？是支持他的结论还是中间推论？但我问你一件事哦，请问这个出题字所支持的是这个前面这几位学者的看法？请问你作者有去 defend 他吗？作者有去 defend 他吗？在我们去想他到底是支持的是历史学家的结论还是中间推论的时候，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其实作者根本没有在 defend 他，作者反而是反对这一连串的观点了，对吧 ？OK， 来，现在有发现的可以打一吗？好，这一段第一段的资讯，好，来，第一段的资讯是这些学者的理由，这些学者的理由。可是当你今天要去找说，你今天要去找说，到底今天他跟作者的关系，跟历史学家的关系的是什么的时候，你会发现历史学家根本不鸟他，对不对？根本不屌他们，对不对 ？OK， 历史学家根本不屌他们。历史学家说，其实你们想的都不够缜密，所以其实你就发现这个地方的 A 跟 C 是都错的。OK， 好，都错的。好，注意哦，这个题目比较特别哦。好，这两个选项其实就双双的堕入悬崖了，你知道吗 ？OK， 堕入悬崖了。好 ，A 跟 C 都是错的。为什么？为什么你会发现？还记得吗？我刚刚是不是跟大家讲说 ，OK， 今天我们看到的差别在于，到底它是支持历史学家所赞同的结论，还是历史学家所赞同的中间推的结论的中间推论？那我们肯定是要干嘛？还记得刚刚聊天室里面怎么打的吗？说我们肯定是要找到历史学家他的态度是什么嘛，对不对？他支持哪一个态度，然后再回去看这个证据是在支持他历史学家的态度的哪一个部分。但你有没有发现，当我们看到历史学家的态度之后，就发现前面这个证据怎么跟后面这个态度接不太起来，对不对？好，这时候你就知道一件事，这两个选项都是错的，因为怎么样？因为历史学家根本没有在赞同这个证据所推的看法。好，所以这个题目比较特别，我们 A 跟 C 双双堕入悬崖。OK， 好，你会说 Dustin， 我刚刚看到的差异点不是这个啊，不是支持或反驳啊，那你可以这样把两个选项都删掉吗？当然可以啊。当你确定今天真的是明显矛盾的时候，你当然可以把两个选项都删掉啊。OK， 好，来，那最后我们来看do跟这两个选项。好，do跟这两个选项，我们就把差一点放在最后面的地方了。好，我现在换最后一种颜色。OK， 好，最后一种颜色是换蓝色好了，这样比较明显。这样子，好，我们可以看到第二个部分是 evidence of offered in support of the historian's own position。
一选项是什么 ？substantiate that evidence。OK， 好，来我问各位，你觉得它的差别在哪里？好，不要再跟我讲说要判断 evidence 还是 further information 那个没有任何意义。OK 哈，这两个都是可以当事实用的，就没有任何意义。我们要判断的是这两个差别，一个是支持历史学家也是作者结论，一个是去支持 that evidence 是谁的 evidence 呢？你会发现这个 evidence 是什么？是前面的 evidence， 谁呢？是通常讲，在这个 Office 里面讲到 that 的时候，它指的是前面的东西，对不对？指的是这个 first one， 就是历史学家们所批评的证据。那你有没有发现，这地方差别在于什么？我这个证据到底是拿来挺历史学家的，还是拿来挺那个前面被历史学家打脸的证据？那现在我问你，你现在知道这个差别之后，你就知道我们回去要去想这个证据到底是在挺哪一个方向，对不对？是在挺历史学家自己的想法，还是在挺被历史学家否定的那个证据？来，你觉得是哪一个？你觉得是站在跟历史学家同边的，还是跟历史学家反边的？请告诉我。来，现在聊天室里面告诉我。红糕真好吃。来，你觉得是同边的还是反边的？来，各位你们发现这个地方很明显是历史学家，也就是这个作者先出来打脸，说你们这样想的不够缜密，我认为应该还有更缜密的结论。后面再补了一句理由，对不对？所以这一个资讯肯定是历史学家拿出来补强他的反驳的，对吧？所以这个时候怎么样的？他肯定不是跟前面的 evidence 同边。注意哦，你看是不是同边？你不是只看 however 哦，好，你不是只看 however，就像我刚刚所讲的，你是看说他的语气的逻辑。OK， 好，所以这个让我们知道他不会跟前面的证据同边，所以这时候答案是谁？答案是 do 选项。OK， 这题答案是 do。好，来，那我们再来哦。好，我们再来一题。好，如果大家还有精神的话，我们就再来一题。OK，来这一题的地方，请大家花也是一样2分钟的时间。好，刚刚那几题都是超级难的题，我相信我刚刚看一下大家做题状况应该就知道了，对不对？好，那你不用担心，我知道你现在信心一定降到最低了。OK，不用担心，浴火重生的时候就要来了。OK，好，并不是说我后面会给你简单的题目，你接下来还是一样会做错。好，但我只要跟你讲说，你慢慢的要开始用这个方法练习，你就会发现你越来越熟练。好，因为你现在是积习太深，你知道吗？就是你现在是过去的错误观念太深，所以呢才会导致你现在换到新的方法，会觉得好像使不上力，觉得好像上课的时候听了觉得哦好像很懂，但自己用的时候使不上力。我觉得让你知道这件事情，让你知道你要慢慢的进步。OK， 好，没关系。Anyway，我们废话，我们赶快来请大家做这一题，计时2分钟。
好，再给大家1分钟的时间，好不好？再给大家1分钟的时间 ，OK。还有没有别的答案？还有没有别的答案？哎，还有吗？好，来，我们来揭晓答案。OK，好，一样，就是我答案最后再揭晓。OK，好，我们一样是来跟大家示范一下这个解题流程。OK，第一步就当然不用讲了，你就是直接跳过文章。OK，好，除非你今天阅读能力超群，就是你读那非常非常快再说。好，不然的话，我都会建议你先跳过文章。好，来，我们现在来看核心的地方，你就会发现，我们第一个核心的地方是谁？是这个地方。好，我们先要把它换成红色。好，先把它弄成第一步。OK，generalization，还有什么 the pattern， 好，然后再来 the pattern， 好，然后再来 the evidence， 跟什么？跟 consideration。来，我问你，你会怎么分？你会分成，你如果按主客观来分的话，你会怎么分？告诉我。哎，你不一定要全部都分完哦。好，好，可以跟你讲，大家都太乐观了，你知道吗？我考试的时候才不会这么的乐观呢。好，在这个题目里面，你知道吗？在这个题目里面，我其实真的敢分的就只有读跟一而已，A、B、C 我就先跳过了。我哪知道你的 generalization， 你的概括到底是今天是一个事实的概括，还是什么？还是一个就是自己的推论的概括？所以这个地方我就避开了。再来 B 跟 C， 我哪知道你今天的这个因果的这个形态，到底是一个你认为是事实的东西，还是你一个自己推导出来的东西？所以 B 跟 C 我都会先放着，不要动它。如果你发现它给你的名词很难去分出是事实还是推论的话，你就不要动。还记得我们的原则第5条吗？叫什么？叫做 clearest first， 然后呢 avoid the bird， 对不对？好，所以 A 跟 B 跟 C 这3个，虽然我们看得懂它是什么意思，但问题是主观也可以讲概括，然后客观也是可以去讲整理出来的这个就是所谓的规律嘛，对不对？对吧？所以我们就会把它避开。这个 pattern 更不用讲了，好，主观也可以讲，客观也可以讲，所以这3个我都会先避开。我最后其实只会分读跟一的这个主客观而已，这样子。OK， 好，所以这个地方我们来看哦，文章里面讲的是什么 ？Each time restrictions on the advertising of legal service have been eliminated, the number of lawyers advertising their service has increased and legal costs to consumers have declined in consequence。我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到，他还讲的是每一次的状况，对不对？然后呢，这个地方我们就很明显知道，他的语气很明显来讲是一个客观的规律，对吧？好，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会先把一选项这个想法删掉。OK， 好，来，那再来呢，我们回来去看这个 A、B、C、D 的4个选项，还有没有其他的差异点？ OK， 好，这个题目要给你的第一个教训就是你不要去硬分。好，就是我们刚刚前面看到的题目可能还是比较明显的。好，所以我现在陆续给你看不同程度的难题。好，就是我们不要去硬分。OK， 好，来，那我们看 A 选项 consequence。好 ，first second is presented as a consequence， the second acknowledge the circumstance。好，然后呢 C 选项怎么样呢 ？offers the consideration。好，然后呢 Do 选项是什么 ？Do 选项是 second is bad prediction。好，这个时候是不是就来？你会怎么分主客观？请问你会怎么分主客观？
A、B、C do 第二个部分，请问你会怎么分主客观？来，还有没有别的答案？有没有什么想法？来，没错，好，就是我自己分的话，我会是会什么？我是会把 consequence 好，但我会先把 consequence 跳过，OK，因为这边也有可能是就是一个论点最后推出的这个可能结果，对不对？好，然后呢，也有可能是什么？也有可能是就是好事实的一个结果，所以这我会跳过。但这个 circumstance 这个背景资讯，好，acknowledge circumstance 这个背景资讯，我们可以几乎确定它是主观的，对不对？好，consideration 也不对，这是客观的，这是客观的。然后 consideration 是主观的 ，prediction 也是主观的。好，所以这个地方我的 A 选项的 consequence 我会选择去跳过它，原因是因为有可能今天是真的是事实的结果，也有可能今天是作者去推出来的可能的 outcome。OK，所以这个地方我就会选择先跳过。但是 circumstance 是什么？是背景嘛？是那个背景资讯嘛？对不对？好，所以是客观 ，consideration 主观 ，prediction 主观。所以我们现在回来看这个地方，你可以看到 ，if no longer required to specify fee arrangements。Many lawyers who now advertise would increase their fees。好，我们看到这个语气很明显的是，如果不怎么样的话，他们就会怎么样，他们将会怎么样。这个地方很明显是一个推测语气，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同样的删掉了谁？同样的删掉了这个 B 选项。好，一个客观事实。OK， 好，那么再来呢，我们来看哦，现在剩下 A 跟 C 跟 Do。OK， 好，我们刚看完了核心之后，我们接下来再去看修饰语的地方。OK， 好，来，我们看到修饰语的地方，你有没有发现这个地方就有很明显的差异了，对不对？我们想要蓝色的地方标起来。OK， 好，在 A 选项里面，好，不好意思，我换蓝色。A 选项里面是什么？说 consumer advocates accept as true。然后呢 ，C 选项说什么？说 consumer advocates predict that will not hold in the case at issue。OK， 好，然后呢，Do 选项说什么？Consumer advocates offer in support of the certain prediction。好，其实你可以大概知道说，他就是在问你说，好，到底是同向还是反向，对不对？对吧？好，来，那我们来看哦，好，来各位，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就是到底谁是矛盾的。好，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在 A 选项这边，他说第一个部分是被认为是真的。C 选项这边说第一个部分认为说未来将不会成真。Do 选项这个部分说什么？说这些 consumer advocates 是把它拿来去支持一个推测的。来，我们去看就发现一件事情 ，A 跟 C 其实都没有违背，对不对？为什么？因为今天文章里面作者是谁？作者是 consumer advocates， 对吧？作者是 consumer advocates， 他在这边的确讲了什么？诶，网络是断了吗？还是还在 ？OK， 好，又回来了。好，作者是 consumer advocates， 他在这边的确讲了这一句话是对的，对不对？It's also true that， 好，他的确讲是对的，所以我们就会发现他这边其实 A 选项并没有错误。好。A 选项在这个 "It is true that" 的确这句话是被他们认为是真的，所以这边我们不能说它违背。而 C 选项说什么？这些人认为未来不会成真，那我们当然就是往后找这些人有没有去讲 C 选项，有没有讲这些东西会不会成真？有没有发现这边讲说，每一次今天我们把这个价格、把这个广告成本降低的时候，怎么样呢？好，我们就会怎么样？就会就是这些打广告人就会增加，然后呢，法务就是这些消费者的这个成本就会降低。OK， 然后接下来我们去看到底这个作者到最后有没有讲这件事情，未来会不会成真？好，我们现在知道我们要检验 C 选项。OK。然后后面讲 however， 然后你们发现最后他跟你讲什么？最后他跟你讲说，其实他们反而会把价格增加。所以换句话说 ，C 选项这边讲说，消费者就是这个作者
consumer advocate 作者认为未来不会成真，这个也是正确的。为什么？因为文章里面的确作者最后的结论也是在讲未来消费者的价格是未来今天消费者的价格消费者的成本是不会下降的，反而是会增加的。OK， 好，来，那这个时候 A 跟 C 这边我们就不要动它了 ，OK 哦，我们就不要动了。好，因为这两个很明显就是 bird，OK， 就是我们不能碰的模糊地带。好，来，再来，我们来看 Do 选项。Do 选项这个地方说什么 ？Consumer advocates offer in support of the certain prediction。来，你们发现这个就很明显是错，对不对？为什么？因为我们刚刚读文章的时候就发现一件事，这个地方虽然这些人认为是真的，但是呢，他却说未来是不会成真的，未来是不会继续维持的。所以这个地方的资讯其实根本没有办法被他拿来推未来的状况，对吧？说尽管过去每一次都会价格下降，但是未来价格并不会下降，所以这边根本不是 support 的关系，所以这边我们刚刚应该要把 do 选项删掉。OK， 好，来，那最后我们剩下 A 跟 C， 我们 A 跟 C 里面最后唯一能动的地方是谁？就是最后这个 Second presents the consequence that follows from the truth of that generalization。然后呢 ，C 选项是 offer the consideration in support of that prediction。来，这时候你有没有发现，我们也一样不能动 consequence 跟 consideration。好，我们要看的是后面这个资讯。现在让我用第三个颜色。OK， 最后让我用第三个颜色的时候，这个颜色不知道好不好 ？OK， 一个是什么？一个是 follow 前面的 generalization 是谁？是第一部分的地方。一个是 follow 谁？一个是去 support 前面的 prediction， 就是谁？就是 consumer advocate 最后的结论。所以我们来想一下，到底最后这个资讯是在支持谁？你觉得是支持以前的规律，还是在支持这些人认为未来不会有的这件事情？你觉得是在支持哪一个？来思考一下。好，如果你选 A 的话，代表一件事情。第二个部分是在支持前面的规律。如果你选 C 的话，代表一件事情。第二个部分并没有在支持前面的规律，而在支持的是作者在 however 之后所做的最新的预测。来，你觉得是哪一个？请告诉我。来，各位，你觉得他是在支持文章的第一个部分所讲的过去的规律，还是你觉得他在支持的是在 however 后面这个 consumer advocate 所做的这个最新的预测？你觉得他第二个部分是在支持谁？对吧？他是在打破过去的规律嘛，对不对？他很明显的跟你讲说，未来价格不会再去下降，它可能反而会增加。所以它等于说是不会支持过去的推测或过去的规律，而是在支持最新的预测。所以这个地方答案选的是谁？选的是 C 选项。OK， 好，选的是 C 选项，这样子。好，来，我想我再讲一题就好，好不好？因为我怕大家开始审美疲劳。OK， 好，就是再继续做下去，其实都不如你。好，在这边继续讲解下去，也不如你就是回家做练习。好，然后呢，平常的时候去强迫自己每一题都用这个方法来做，也就慢慢的培养出就是对于细节的敏感度，跟就是对于比较出来的那个敏感度，还有就是你回去找资讯的确定性。所以我想最后就让大家做最后一题 ，OK？ 好，就是做这一题。好，然后接下来我们就来进入结论的地方 ，OK？ 好，来，我们来做这一题。来，这一题一样计时2分钟的时间。那我们终结者课程，先谢谢大家的支持，这样子就是蛮多人报名的，然后呢，第一次感觉到有回春的感觉。好，怎么知道哪些主客观要避开？就是不确定的就避开啊，对吧？你自己觉得你感觉没有那么确定的就避开。像我自己就是这样啊，我刚刚就是这样，就是我觉得 consequence 我觉得都可以，我就避开，对吧？
那你会说，那我要怎么样让我自己的感觉变得确定？很简单，你检讨的时候注意一下嘛，对不对？检讨的时候根据答案会去推去想，哦，原来这个答案里面讲的 consequence 是主观的，哦，原来今天这个答案里面讲的什么是客观？你检讨出去，为了要做这件事情，为了让你知道说，哦，哪些字是主观，哪些字是客观，这样子。OK， 好，但就算这样子，你也会发现，哎，在检讨，就像我刚刚为什么会说 consequence 我会避开，原因是因为我之前看过别的题目。consequence 有些题目当主观解，有些题目当客观解，所以我后来才知道说那个字我就不要动它。OK， 好，所以这并不是说好，今天我们是因为字实在太多了，好，所以并不是说我今天给你一个单词表，告诉你哪些叫避开，哪些要留下，而是透过你平常做题总结的时候，你去发现说，哦，原来今天在这个题目呢它是主观，别的题目它也是主观这样的概念。OK， 好，来，好，我们来做这一题，2分钟的时间。来，再给大家1分钟的时间，好不好？再给大家1分钟的时间。好，半分钟。很好，95%的这种难度的题目，大家都全军覆没这样子哈。好，Anyway，好，我们现在来看这一题。OK， 好，我们现在看这一题。好，首先第一个，我们的重点会放在哪里？这是我们今天最后一题。好，来，我们重点会放在选项的地方。好，我们放在选项的地方的时候，我们的第一步先抓什么？先抓核心嘛，对不对？好，我们抓核心的时候就会发现，前3个是 evidence， 后2个是 circumstance。这个时候哈，就先避开了。OK， 好，这5个都是客观的。OK， 好，那第2个部分是什么呢 ？reason， 然后呢还有什么东西？一个是 reason， 好，理由。OK， 好，应该是主观的原因。好，然后另外一个是什么？另外一个是 contrary conclusion， 这个很明显就是主观。好，然后第3个是 conclusion，OK， 这也是主观的。第4个是 explanation， 去解释一个东西，它也很明显是主观的想法。然后第5个是什么呢？第5个是 evidence。好，所以这个地方你还是可以抓到一些差别，就是能不能把一选项排除掉嘛，对不对？好，来，所以我们现在来看，你会发现最后这个地方 ，such reasoning might well be over optimistic. However, since corporate executives have been known to buy shares in their non-company in a calculated attempt to dispel negative rumors about the company's health.
我问你一件事情，这个地方它是主观还是客观？请你仔细去想它的语气哦，告诉我，请你仔细的去想它的语气。因为据说怎么样 ，have been known to， 它其实等于 it is said to 的意思。OK， 好，因为就我们所知啊，好，就我们所知，这些公司的高层会怎么样呢？会就是自己去买自己家的股票来摒除掉外界的谣言。OK， 好，因为据说，因为就我们所知，这些公司会就是买自己家的股票来去除就是外面的谣言。你觉得他的这个语气，尤其是这个 have been known to， 它是主观还是客观的？告诉我。好，来思考一下，它是主观还是客观的？来注意哦，这个地方的语气其实反而是主观的语气哦。好，我可以跟你讲什么样的情况是客观的，把这个 have been known to 去掉就是客观的。注意哦，这个地方是我们英文阅读能力需要加强的地方，因为 have been known to 它的意思其实跟什么 it is said to do something 一样概念，就是据说的概念是一样的。好 ，somebody have been known to 的意思就是据知怎样怎样怎样，据说怎样怎样怎样，它是一个推测的语气。OK， 好，就是意思就是说，我们今天并不是这个事情不一定是事实，只是我们知道可能是这样子，只是我们听说可能是这样子，所以这个地方对不对？大家要小心哦，这边其实是主观的语气，其实是主观的语气。OK 哦，如果今天这边真的是事实，他就不会这样写，他就直接写什么？直接写说，因为这些人他们在公司遇到谣言的时候，一定会去买自己家的股票。那这时候他就不会用 have been known to， 就直接用什么？直接用 by。OK， 好，我问各位一件事：如果今天我这边写成中文，跟你讲说，好，据说公司高层会买自己家的股票的话，你觉得我讲这句话是主观还是客观？我直接问各位这件事情。据知，我写据知或据说，就我们所知。如果我今天写中文写就我们所知的话，你觉得我讲这句话是主观还是客观？来告诉我。来，你觉得是主观还是客观？我说，就我们所知，好，Dustin 常常去泰国这样的概念。那这个人到底是真的100%确定 Dustin 一定会去泰国吗？还是怎样怎样怎样？来，所以我发现中文的时候你都能理解，那这代表不是逻辑的问题，并不是你听不懂语气，是你阅读能力的问题。那种不是各位逻辑的问题，是各位阅读能力的问题。这样懂我意思吗 ？OK 哦，就是在看英文的时候还没有去搞懂这些就是特殊的语气、特殊的句型的用法，这样子。OK， 好，所以这边就要小心了，这边就是要去从我们的阅读能力训练开始练。OK， 好，就是你不能够把阅读能力当成是 G 美媒体之外的东西。OK， 好，G 美媒体最根本的东西叫阅读能力。好，尤其在 CR 里面，阅读能力又比 RC 更重要。这样子，好，来，所以这个地方我们知道，它其实这个语气是据知、据说的意思，所以它是一个主观的语气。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把谁先删掉 ？OK， 好，我们可以先去把这个一选项先删掉了。OK， 好，来，那再来呢，我们来看 A、B、C、D 这4个选项。OK， 好，那当然在看这4个选项的时候，我个人会偏向什么呢？好，我个人会应该怎么讲呢？其实你知道吗？我本来在做这个题目的时候呢，我其实还要再多做一步。我刚刚忘记讲了，其实我在考试的时候做这个题目的时候，我会多做一步，你知道什么吗？我其实还会把 B 跟 C 都删了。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 B 跟 C 它很明显是 conclusion 嘛，对不对？好像这种很明显讲结论的，我都会去稍微看一下它到底是不是结论，因为你自己知道结论很好判断嘛，对不对？好，就是结论是推论的终点，你做任何 CR 题，你的第一步都是抓结论，对吧？所以在正式考试的时候，就算它是主观的，就算这4个都是主观的，但是这2个很明显是结论，另外2个不一定是结论 ，reason 跟 explanation 不一定是结论。
contrary conclusion 跟 conclusion 肯定是结论嘛，对不对？这个算是比较好判断的，对不对？这是不是很明显的差别？如果等一下我们回去看，发现不是结论，我们肯定是把 B 跟 C 都删了嘛，对吧？所以在考试的时候，其实我除了判断主客观之后，还会去用这个方法，就是我去发现说 B 跟 C 明显是结论，然后呢 A 跟 D 是不一定是结论的推论的时候，我就会稍微看一下。来，请问你这句话是结论吗？想一下，看一下上下文。前面讲说其他人认为怎样怎样怎样，后面讲说他们的认为是错的，后面讲说因为怎样怎样怎样。请问你觉得这句话是不是结论？好，其实我这题本来拿出来就是要讲这个点的，就我拿出来就是要讲这个点，你知道吗？就是我们的方法后面会做到越来越灵活，点是就是当你今天已经熟悉了各种的语系的时候，你就会判断的越来越明确。你会发现，其实真正的结论并不是后面这种，其实后面这是什么理由嘛，对不对？是今天真正的结论只有这一小段而已，就是什么？你们的想法是错的 ，OK？那到底为什么错？是后面这边的理由才讲出来，对吧？所以在这个地方，对不对？其实好，第二个部分根本不是结论，它是结论后面的理由。所以这个时候我还是考试的时候，我会很明确的把 B 跟 C 删掉。好，那你说 Dustin， 你是不是打破了刚刚的做题原则？你是不是打破了刚刚的做题原则？刚刚做题原则不是只判断主客观吗？对不对？好，你是不是打破刚刚这个做所谓的做题原则？好，我说没有，为什么？因为我们的做题原则只是说谁先谁后，说语气先，态度后，好，核心先，然后呢 modify 后，然后呢清楚的先，模糊的后。那当今天我们做题就是用这个方法用的越来越熟悉了之后，我们开始对这个分界变得越来越清楚的时候，你自然可以就是选择你有把握的删，不是吗？好像比如说一开始你觉得不清楚的时候，你自然可以你一开始可以先避开 reason 跟 conclusion 这个点，你可以把它视为都是主观的。可当你后来越来越清楚的时候，你就发现一件事 ，conclusion 很明显的指结论 ，reason 跟 explanation 指的是不一定是结论的这个推论。好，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如果确定知道这个差别的话，我们一样是可以用这个点来判断的。OK， 所以你不要去拘泥在说我一定要走什么死的流程，重点在刚刚那几个原则。OK， 像这个地方就是我确定我知道文章里面哪里是结论，哪里是推论，我自然可以回去找。OK， 所以我发现最后的结论只有这个部分，而后面这边肯定是结论的理由，所以这个时候我就知道怎么样，这两个是错的。OK， 好，来，那再来呢，我们最后看 A 跟 Do 这两个选项。OK， 好 ，A 跟 Do 这两个选项，像这个 evidence circumstance 我就不会去判断了啦。OK， 这个就是我觉得它差不多都在讲事实。OK， 好，来，后面讲什么？后面讲说 has been taken as the supporting conclusion。好，说第一个部分是去支持一个结论，但注意哦，这个结论不一定是作者的结论哦，因为它是用 A， 好，它是用不是用定冠词。然后第二个地方是什么？是作者想要去解释的一个状况。好，那这时候我们就知道。我们要去理解到底第一个部分它是拿来当做证据，还是被当成是解释的对象。OK， 好，那这时候我们就要先来去重新读一下第一句嘛，对不对 ？OK， 好，我们可以看到第一句里面说什么？说很多公司的高层会把什么？会去买他们自己家公司的股票，对不对？好，会去买自己家公司的股票。好，然后接下来。后面讲什么？后面讲说，the bank's depositors have been greatly relieved。OK， 好，所以它是什么？一个态度背后的证据，对吧？因为很多高层会去买股票，所以呢，好，这些人他们觉得说，哦，我们不用担心，它是一个态度后面的证据，对不对 ？OK， 好，来，那再来呢，我们可以看到。第二个部分是什么？他说这个第一个部分所do 选项，他说什么？第一部分所给出的这个事情，给出的这个事实，是论点想要解释的。那我问你，论点在哪里？什么叫他的结论？你有没有发现，他的结论其实他的语气不是要去解释，他的语气是干嘛？根本就是要反驳前面的态度，对不对？如果今天这个地方的结论的语气是解释说，哦，这些人是在干嘛的话，我们可以说什么？我们可以说，今天我们选读选项，就是论点本身的目的是为了要去解释前面这个现象。
但你有没有发现这个地方的语气明明是在骂人的，对不对？他的语气是什么？你们不应该太乐观了。他写这个论点的目的是干嘛？论点的目的是在攻击前面这些人的这个想法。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知道读选项的逻辑是错的。这个论点本身它的目的并不是来去解释前面的资讯，而是干嘛？而是去在攻击前面的论点。OK， 好，所以我们就知道答案是谁。这题的答案是 A 选项。OK， 好，来到这边为止，答案是 A。好，当然我知道你在做到越后面的时候，你就会开始慢慢感觉到怎么越来越难。好，怎么感觉你的分支越来越多？一开始的题目还蛮简单的，我很好理解，但是做到后面怎么感觉越来越复杂这样子 ？OK， 但我可以跟你讲一件事，今天这个课程就像一个时光机一样，就是什么？就是让你一下子就从简单的跳到最难的，所以你会觉得说怎么感觉出来越来越多这样子。但我还是要回来讲这个原则，就是说今天我们在做题的时候，你要不断去练习。OK， 我们刚刚的这些题目其实都是我不断练习之后才慢慢的掌握到感觉。OK， 好，练习的时候遵守原则，先看选项，不要看文章。除非你今天的阅读能力非常快，如果你是外国人，忽略我的提议；如果你是双语，就是双母语使用者，忽略我的提议，你直接去看会比较快。OK， 好，再来第二个，先注重差异点，再回文，确定你自己知道两个选项的差异在考什么之后，再回去回文。差异点的部分先抓核心，再抓修饰语。OK， 好，来抓的时候先注重语气的主客观，再注重态度。不过这边有个但书，就是什么？当你今天好做到后面的时候，你就会发现，有些时候你会发现这个地方的态度很明显的差别很大。然后呢，你觉得你这边是可以明确的分出来差异，你也可以先抓，没有关系。就像我们刚刚讲的，你不一定要去只抓主客观。如果主观里面你发现有一些是推论，有一些是结论的话，你觉得你熟的话，你也可以去回去抓，看它是不是结论。所以到最后其实就是一个原则，就是你可以清楚分得出差异的就先抓，你觉得差异很模糊的就是什么？就是先避开后抓。OK， 好，然后等你心里面有这个差别之后，再回去找选项。好，回去找文章，底气会非常足这样子。好，那刚刚我同学问了非常非常好的问题，他说，哎，那我怎么知道哪些是我要避开的？那我怎么知道哪些是我应该要先判断的？哪些是模糊的？很简单，就是什么？就是一开始我们肯定就只能是知道说，哦 claim 是主观嘛，然后什么 evidence 是客观嘛，对不对？那我刚刚是不是回答你？我说今天你也不是出生第一天就知道的吧？我们也是什么？透过慢慢的做包 face 题的练习，然后呢去检讨总结的时候去搞懂说 ，OK， 哦，这个选项里面正确选项它用的是 evidence， 哦，用的是这个 consideration， 然后我回去文章看，哦，这个 consideration 它文章里面是用主观的语气 ，OK， 好，然后别的题目也看到，哦，也是用 consideration， 它也是主观的语气，我们慢慢的自己归纳出来说，哦，所以今天剧院媒体认为的 consideration 长这个样子 ，OK， 好，是这样的方法。所以就像我刚刚跟你讲的，什么像比如说 consequence， 为什么会说我要避开？是因为我过去看过 consequence， 它当客观，也有看过它当主观的。好，所以这就是说，我们没办法一步登天，我们还是要不断的练习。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就是最后我们要讲的，就是其实你在包 face 题的表现，好，或者我们说整个 CR， 或者我们说整个 verbal section， 其实都是 depend on your reading scale。OK， 好，都是取决于你的阅读能力。好，如果你的阅读能力没有到位的话，你做包 face 题肯定会很难过。OK， 好，我们刚刚讲的东西并不是现代，我希望各位不要把我的那个 Thursday with Dustin 的课程当做是你吃了之后就可以马上变得非常非常高分的现代，不可能，我不想做这件事情，我也做不到这件事情。OK， 好，在刚刚那个流程的背后，其实要取决是什么？那个流程大家都会，但是呢，它背后是什么？背后是你的阅读能力嘛，对不对？好，因为你回去文章检查，还是要去思考逻辑，还是要去用逻辑来判断那个选项的差别，对不对？好，所以到最后其实真正取决的是你的阅读能力。OK， 好 ，CR 的阅读能力其实吃的比 RC 更重。好，不知道大家相不相信？其实很简单，因为 CR 只有3到4句话。好，你 RC 你还可以赌说啊，我今天1句话2句话看不懂。好，那我是不是下2句话啊？是不是这个地方不会考到？好，对不对？或者我后面几个资讯会补回来前面的资讯？但是 CR 就3句话，
而已。好，你一句话读不懂就G了嘛，对不对？OK， 就G了这样子。好，所以呢，就是 CR 其实更需要是阅读能力。好，或者我们可以说整个 verbal 其实都需要阅读能力。就像我们上一次的 SC，我们也是靠语义来解题。不要跟我讲看不懂怎么办。如果最后真的发现是看不懂的问题的话，那为什么不让自己把阅读能力加强呢 ？OK， 你今天面对的并不是只是这个考试，你今天面对的是你未来商学院好所需要的阅读能力。OK， 所以我希望各位回归本质，就是这个目的。好，这样的概念。OK， 好。那最后关于今天我们讲的东西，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任何的问题？好，有任何问题吗？今天我们讲的东西，讲包费 题的东西。好，不知不觉也是讲了哇2个小时，对啊，6题就讲2个小时。我知道大家刚刚在做的时候，就是一开始觉得好还 OK， 然后呢慢慢的越来越难，然后就整个乱掉，然后到最后可以看到大家就是这个胜率就是很低这样子，对。文章看得懂，但有些时候分不出选项内的 argument 跟 conclusion 来指哪一件事或谁说的很简单，就是说 the conclusion、the argument 就一定是作者所讲的最后那个结论。但如果是 an argument 或 a conclusion， 就是或者是 one conclusion one argument， 那就不一定是作者，那就是什么？就是文章里面其他人的这样子。有可能是其他，有可能是作者，所以你要稍微看一下整篇文章前后文有没有出现别的论点这样子。OK， 那如果他今天写的是 that conclusion。好，或是 that argument， 那就代表是前面它像这种 that 或者是 that conclusion 或 that argument 都会出现在第二部分。好，就是这个选项的后半段，它指的就是前面的东西，就是前面的第一部分一定有提到是某个 conclusion 或某个 argument， 然后后面再把这个地方再拉过来再讲一次这样子。OK， 好，对，所以如果今天分不清楚除了我们刚刚讲这个冠词的判断之外，还有当然就是什么，就是我们持续的多练习。OK， 好，来，还有没有别的问题？有吗？好，好，有没有关于今天的问题这样子？好，来，不知道有没有来，有7题，想看第7题好，给你5秒钟的时间看 ，OK， 你就等一下，你可以把这个地方按暂停，好，把这地方按暂停，就自己回去做这样子 ，OK， 给你5秒钟的时间看这样子，好，来，我们再回来，先看选项，再看文章，以及先看文章判断句子功能。好，再看选项。这是问题吗？看不懂对啊，这个是问题吗？你是给我2个 statement， 也就是说，先看选项，再看文章，以及先看文章判断句子功能，再看选项。这个是2个 statement 吧？这是2个各自独立的 statement， 但我看不出来你要问的问题是什么。我自己肯定就是前面那个先看选项再看文章啊，对不对 ？OK， 先看文章看判断句子功能，这个是外国人做的事情。OK， 也没有说不好啦，只是说对我们考生来说，我们如果用第2个方法的话，其实会花掉蛮多时间的。OK， 好，就是如果你是 native speaker， 或者是你阅读能力真的非常强，你读文章速度非常快。你先看文章判断句子功能，再去选的话，当然是比较稳的嘛，对不对？当然很稳没有错。好，可是问题来了，就是你今天第一个，你看那么多文章，你花时间，尤其是包费题的文章，它每个都会比以前的 CR 题都还要长，对不对 ？OK， 大部分 CR 题都还要长，所以你肯定会花时间，对吧？然后再就是你看文章里面，你脑袋里面塞了很多资讯，那你要想一件事你到底你在做 CR 的时候就已经塞那么多资讯了，你在看包费题的时候，你还能塞那么多资讯吗？对不对？好，一般 CR 给你2个态度，你都觉得有点吃力了。包费题这种2个态度这么多资讯呢，你会不会觉得更吃力？好，所以我们并没有说一定说谁好或谁不好，只是看今天你比较适应哪一种方法而已。只是绝大多数的non-native speaker 其实都比较适应的是刚刚我讲这种方法。OK， 好，所以当然，如果你觉得第2个方法很好的话，你也可以试试看。试试看之后觉得自己适应的，你也可以直接坚持用第2个方法是没有关系的。这样子，好，我们并没有说哪个方法好或不好，只要你不是看一个字用猜的就可以了。OK， 只要你不是说看到 but 然后呢就一定是同向或反向就可以了。好，那个就是不好的方法。OK， 那个就不是正道这样子。好，有没有别的问题？好，这样的概念。就每个人适用不同的方法啦。好，我自己在做家教的时候，我也是会观察说，这个人他的背景是怎么样的，然后呢，他过去准备上他比较适应是哪一种方法。好，那他的平常的这个准备步调需要什么？时间是有多少？然后呢，帮他设计读书计划这样子。OK， 好，这是不一样的。好，
也顺便来闲聊一下，就是说也很感谢大家对这个中介者课程的这个支持，这样子。OK， 好，那基本上呢，就是我这个课程要怎么讲，就是说限制还蛮严格的。OK， 好，那大家上了之后也不要心存侥幸这样子。好，基本上限制是蛮严格的这样子。好，那再来就是这个课程呢，之后下一期也会开，大概是6月底的时候会开，所以没有上的同学也不用难过这样子。好，那之后。下一次开的话，可能就不会有现在这个特价这样子。OK， 好，对对对，那可能会就是调整一下价格。OK，好，但当然了，也会去吸收第一期的，也会去吸收这个第一期的教训，然后呢，把第二期的课程搞得更好这样子。OK，好，对。那中介者这个课程呢，基本上就是也希望各位考生不要有错误的期待，不要把它当成是仙丹妙药，它不是仙丹妙药，我的课程没有仙丹妙药。OK，好，就是。这个课程重点是就是回归到最核心的能力加强，然后呢，用一套我自己所设计的这是解题流程，以及就是一套完整的读书计划，好，然后呢来带你成长这样子。OK， 好，然后再来就是问问题的时候也不是像你想象的什么问题都可以问。OK， 好，就是说基本上是所有的问题大家都知道我很古摸啦这样子，好，我很龟毛，被问问题的原则就是什么？就是我只回答说，就是你的假说，好，就是你认为这个问题该怎么解决，我只回答这个解决方案好不好，然后呢要怎么调整这样子。但是呢，我不会去回答开放式的问题，我不会回答说为什么这个问题是对还是错，我该怎么办，我完全不会回答这些问题。好，我之前就被靠背过了，就是被我们那个就同事靠背说，人家神明都比你好，好，神明都还给你多一个，就是他都还有3个选项，你只能回答 yes or no， 对不对？好，就是我说我没有只回答 yes or no， 但是我会希望问问题的人能够先把自己的问题找到解决方案，然后呢带着答案来问问题。OK， 虽然他今天带回来答案是能够回答 yes or no 的答案，但是我回答绝对不会只有 yes or no， 我的回答一定会加上说你应该还要多做什么事情，或者是今天好要怎么去 modify 这样子。OK， 但是我会希望问问题的人绝对不要去带着开放式的问题来问。OK， 好，然后我就被笑了，就说人家神明他还多一个秋杯，对不对？对啊，不是只有那个圣杯跟孝杯，还多了一个魔杯，对不对？然后对，好吧 ，anyway， 就是对，就是谢谢大家的支持，这样子。OK， 好，对啊，6月还会开哦，但那个时候就是课程的一些规格还会再微调，然后价格也会再去稍微调整一下，这样子。OK， 好，对，那已经上的同学你就准备好接受我的这个魔鬼锻炼吧，这样子。好，就是我每个礼拜都会有就是所谓的不同的作业。OK， 然后呢，我目前已经在录制了15个小时的线上影片了。OK， 就是补充的。好。15个小时的线上影片可能会迈进20个小时，我觉得很像是拍影集一样，就像《冰与火之歌》越写越长，然后越拍越多，拍了第8季终于要完结了，然后小说还没写完这样子。OK， 好，对啊，我目前的这个作业的讲解影片，还有读书计划这个辅导影片，好，其实我已经拍了大概15个小时，快要迈进20个小时了这样子。OK， 好，所以大家会收到这个课程，基本上就是36个小时的实体课，还有就是超过15个小时的这个线上讲解，还有就是2个月的这个线上驻点答疑。OK， 好，对，好累啊，但也是希望大家能够趁这个机会进步啦，这样子。OK， 好，这个问题我就不回答了。OK， 好，有没有什么建议？这2个月如何做准备？好，你知道为什么不回答吗？因为这就是什么？这就是所谓的无法用 yes or no 回答的问题。OK， 好，所以在中介者里面，像这种问题我就不会回答。OK， 好，就是我会回答的是说，我这2个月做准备，做怎么样的准备，怎么样的准备，怎么样的准备，可不可以 ？OK， 好，但我不会说我给你一个东西，然后让你去照这个东西做，我并不会这样做。OK， 好，对，因为我会希望每个人都能够去trigger 自己的思考能力，好，去让自己能够先在孤立无援的情况下找到一个解决方案。OK， 好，这个是很重要的能力哦。OK， 好，不能总是等的，就是有 consultant 跟你讲要怎么做这样子。OK， 好，对，大概是这样子。好，那这2个月呢，基本上好，还是给你一个建议，就是说加强练阅读能力就对了。OK， 好，阅读能力要练好。OK， 后面就完全没有烦恼。好，如果你要考的分数是顶高的分数，比如说700分以上，好，给你打包票，阅读能力顶上天就对了。好，然后还有就是
我在部落格上放的那个解题流程3步，好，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来，我现在问大家，还在的大家，请问你们有看过我在部落格上放的这个解题流程的3部曲吗？有吗？有看过吗？好，解题流程的3部曲有没有看过？可以啊，可以再重做 OG 的总结，不用去特别做 PP1就是做 OG 的总结。好，然后呢，加强阅读能力是一定要的，这样子，这2个方法是可以的，这样子。好，对，那有看过哈 SOP 哈，那个我跟你讲，那个是最重要的东西，那个是超级重要的东西。解题流程胜过一切，胜过正确率，胜过时间。OK， 解题，我的新的这个就是教学的方法，其实就是围绕2个东西。一个是阅读能力，一个是解题的思维流程。OK， 所以如果这2个月，除了你今天去 review 过去的这个 OG 总结之外，或者是加强阅读能力之外，还有一个点就是，接下来在练习每一题的时候，建议你拿我在网络上放那个解题流程，按表操课。按表操课的意思就是解题流程放左边，题目放右边。解每一题的时候，强迫自己每一个步骤都有做到，每一个思考流程都有做到。OK， 然后呢，在检讨的时候，你要关注的并不是这个题目的答案为什么错，为什么对。OK， 你要关注的不是这个。就像我之前在一部影片叫《上帝视角还是战争迷雾》那部影片，我讲的非常非常清楚了，就是说，今天我们检讨题目的时候，你不要为了这一题收拾，你要为了下一题找线索，对不对？为了下一题找方法。OK， 好，那有了解题流程之后，你才知道怎么为下一题找方法。什么意思呢？今天你错了这个点之后，那比如说你今天写错选项或者犹豫选项，你才可以去回忆说，我是在哪一个步骤，我是在哪一个流程，我把正确答案删掉了。那我那个地方是不是我少考虑了什么东西？所以我下一次我要多考虑什么东西？好，我在哪一个步骤，我应该要把错误选项排掉，却没有排，是不是那个步骤我漏做了，或者是我想的想的观念是错的？那我下一次我那个步骤该怎么样严格执行 ？OK， 好，不断的问自己，不是问自己说答案为什么是 A 还是 B， 你不要把重点放在题目身上，你要把重点放回自己身上。答案是反映你思维模式的那个误区跟盲区。OK， 好，所以你应该是要问自己，我在哪一个步骤把正确选项删了？我的想法哪里有问题 ？OK， 我下次要怎么改善？我在哪一个步骤把错误选项留了，应该要删掉却没有删，我下一次要怎么去改善？这样子你才会越来越好。好，那如果不知道我这边在讲什么的话，对不对？请你去我的部落格上面看，有一部影片叫《上帝视角还是战争迷雾》。OK， 好，那部影片相信会给你不同的启发。这样子，好，大部分的同学不知道怎么做总结，原因就是因为他们并没有一个 framework 思考的那个思维的那个导图。OK， 好，所以导致说他们的检讨总会停留在表层，就是题目。OK， 但真正的检讨应该是要回归到你自己身上。OK 哦，好，所以就会建议你就是能做的第3件事就是什么？就是我们刚刚讲的那个把那个我的做题流程3部曲全部看完，然后呢，把那个表拿下来，按表操课就对了。OK， 按表操课。OK， 就是说每一题做练习的时候，拿那个表去对照自己流程，有没有一步步都做到。OK 哦，好，会建议你是直接不计时啊，不限时，就是先一步一步按着做。OK， 好。大概是这样的概念。好，有没有别的想法或别的观念的这样子 ？OK， 好。啊，你知道我今天还买了什么还没吃吗？好，我刚才吃这个东西，超奇怪的。好，这个丸子还蛮好吃的，就是丸子，然后放在那个水里面卤一卤，然后加一个妈不知道什么很辣的一个酱，你知道吗？现在开始业配时间有没有？好，就泰国业配时间。好，然后呢，这个还吃了这个半块小黄瓜这样子。OK， 好，然后呢，再来我刚刚买的东西，不知道什么鬼啦，你们看看这是什么鬼？好。这个听说是鱼松还3小的，不知道什么鬼。然后再来这个是菜嘛，生菜，然后这个是一个应该又是很辣的酱，对，这个也才这个要多少钱啊？才30还40而已这样子，对。Anyway， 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等一下来试试看好了。OK， 好了，我想今天也谢谢大家今天的参与。那最后我还要讲一件事情，好，就是说我们现在下一次的那个就是公开课在什么时候呢？好，我们可以看到，在下一次的公开课是在这个就是21天后。好，注意哦，不是7点半哦，OK 哦，因为这个我这边是换成泰国的时间。好，对，
正确的时间是台湾时间晚上8点半 ，OK， 晚上8点半这样子 ，OK， 好，然后呢5月2号，然后下一次要讲的是 RC 里面的一个特别的段落，叫文末的这个辩题延伸段 ，OK 哦，好，我们要讲的是这个延伸段有哪几种作用，以及它在考试的时候它可能会考什么样的题型这样子 ，OK， 这是我们下一次，然后并且下一次也会公布4、5、6。好，第四、第五、第六场这个 Thursday with Dustin 所要讲的主题跟时间 ，OK， 好，预计要讲的是大家最喜欢的这个比较用法的省补问题，就是省略补回的这个结构问题 ，OK， 好，像这些东西这样子，好，来，那这个地方就是我们4、5、6、4会在下一次公布这样子 ，OK， 好，来，那再来就是。好，不好意思，刚刚 crash 了。好，刚不知道为什么 crash 了，是不是因为讲太久这样子 ？OK， 好，那好了，其实也没什么要讲了，只是要连回来跟大家说个拜拜。好，对，那我们就下次见喽。好，5月2号晚上8点半，好，我们讲 RC 的文末延伸段，请记得要关注我的 blog，好，为了继续出产更多的影片、更多的文章，拜拜。